在康复讲给大家做报告之前，我们谈一谈这个托福乐。我先讲几句托福乐和中国大陆的渊源和对中国大陆历史的影响，然后梁杰阳讲讲他跟托福乐的关系，然后我们会请这个唐凤，他讲这个托福乐对他们这代台湾的这个这代人的影响。那么我先跟这说一说，大概就几分钟，因为我不想喧宾夺主，就是到底托福乐是怎么影响中国的，其影响的程度、深度和广度，可能完全超出今天到会的人的想象力。我们这次成立这个未来学社，在一定程度上是和中国历史的一个巧合联系在一起的。在打倒大陆，在打倒四人帮之后，走向改革开放，中国成立的第一个民间组织叫中国未来学社，这是一般人不知道的。成立的时间是1979年1月29号。那么所有的新的思想是通过1979年成立的中国未来学社开始的。那么未来学社之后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向这个中国人民介绍托福乐的第三次浪潮。所以第三次浪潮是在1981年读书杂志发表了这个托福乐的第三次浪潮的简介，然后我们就安排，在当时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安排托福乐夫妇访问中国。于是托福乐是经过非常复杂的安排，托福乐在1983年1月2日访问中国。那么访问中国受到了在当时不可思议的礼遇。1月6号，1983年1月6号，我还有另外两个朋友，一个叫金观涛，一个叫唐若欣，我们三个人到北京饭店和托福乐夫妇做了非常这个认真的谈话，之后向马洪汇报，马洪向赵子阳汇报，这样就会引起赵子阳对托福乐的这个第三次浪潮的注意和认真的阅读，后面发生的情况就有戏剧性。这个1983年3月，托福乐的第三次浪潮在中国只是以内部发行的方式发行了几千本，但是根据赵子阳的指示，很快托福乐的第三次浪潮成为全国高级干部必读之物，所以最后全国的发行量达到这个80万册。OK， 因为这个托福乐的这个第三次浪潮导致了中国国内这个全面的讨论新技术革命对中国的影响，开启了中国这个关心世界潮流的大势。那么最后的高峰点是1984年11月份，在北京市的红塔礼堂，由朱镕基主持，这个向全党提出这个迎接世界科技革命浪潮的这样的一个报告，并形成了有关决议。那么与这条主线连这个对立的是，在当时这个中国有一个反对精神污染运动，搞得是非常的狼狈，完完全全的被这个因托福乐的第三次浪潮引起的刚才说的这样的一个历史的大主流所改变。那么我今天回顾这件事情是说，托福乐对中国大陆的实际影响远远比大家想的要戏剧性和重大，居然改变了中国本来的一个历史轨迹。
那么详细的情况我会发在我们的这个公众号上，使大家更加仔细的阅读。那么后来当然之后就有纳斯比克这个到中国来，但是这个托夫勒在中国所受的待遇，除了邓小平、陈云之外，受到了中国所有当时领导人的接见。他作为一个未来学家，他没有想象他的书在中国的影响和造成的这样的冲击，是他们自己没有预期到的。那么我和托夫勒的在1983年1月6日的见面，我的日记中有很多记载，将来也会告诉大家。那个下面我请那个梁杰阳讲两句他在加州和托夫勒的。其实我是在这个地方卖弄好像有点稍微这个过分了一点，这个谢谢江明大哥，但我确实要说一下，就是第三次浪潮在1985年对我们的影响是非常的大。那江明大哥看到的时候是可能1981年的时候他们内部讨论，1983年的时候开始这个在中国大陆正式发行，但我是1985年才读到这本书。那当时其实我们正好在这个四川有一群人搞了一些诗社啊，它是叫非非诗社，就以所有的这个当下的 establishment 跟我们现在有点像啊，就是那时候我大概是16、17岁左右啊，这个跟这些大学生和一些高中生在一起弄了这么一个诗社，就专门是当时以这个非政治化、非意识形态啊为我们主要的一个追求啊，这去写诗、去搞文学创作。那当时读到托夫勒的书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把这本书当成我们自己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理论基础。那其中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在哪呢？是这本书预测了中国的未来，并不是所谓的共产主义或者是怎样，而是一个这个信息社会的一个新的现代文明。这是跟我们历史上或者我们自己在读书过程当中学到的东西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个时候，这个我们一开始以为是奴隶社会啊，这个我们的封建社会，完了之后是这个工业社会，再后就是社会主义或者是共产主义社会。那在当时我们其实就觉得，哦，这个西方的这个不只是有高度发达的这个科技文明，更重要的它相应这个与之相应的这个社会文明，也不是我们所预期的那样一种思维模式。像这本书呢，很多人把它当科技的预言，我们是更多的把它当一个社会的预言，这对共产主义产生了一个非常强的这么一个怀疑。但很有幸的是，在1990年代我搬到南加州，而在后来在2001年第一次参加 Michael Milken 的 Global Conference， 叫 Milken Global Conference， 刚好就遇到了这个当时这个做 Keynote Speaker 的这个托夫勒先生，那我就是非常的这个激动的去找他，这个去帮我签字啊，对，我相信我可能还找得到那个签字。那同时的话也跟他建立了一个邮件的往来，在自此以后每年我们都会至少见一次。那在2003年的时候，那个时候这个实际上也是在 Michael Milken 的这个 conference 上面这个第二年就提出了一个 Golden Break 的这个第二年，在这个时候托夫勒其实也参与了这件事的这个策划。在这个2002年的这个 Michael Milken conference 里面特别加了一个中国的 panel，那托夫勒和这个 Paul O'Neill 以及其他好几个这个当时的这个资金管理的这个专家们凑在一块儿，像托夫勒当时已经成为一个这个 business consultant 啊，他已经是这个自己开了一个 Toffler Associates。那么在那以后的话，他就其实非常关注中国的事情。那在2003年，其实我们当时开始做一些 Greater China 的这个 private equity investment， 当时这个就说，哎，那要不要请他帮我做一个顾问？非常高兴的这个答应了做我的顾问，但其实顾问费非常的低啊，这个当时我觉得是非常高兴。那自此以后我们到2008年之间每年都有交往，在2006年的时候他被评为中国最有影响力的这个作家啊，这个他还专门去北京领奖，在领奖之前我们还有这个见一下。所以我觉得就他给我的印象是，第一非常的这个朴实，第二的话对中国问题非常关心，他认为未来中国可能会是一个事件格局大改变的这么一个突破点。
那第三个的话，就是对年轻人，我觉得他是还是非常的这个提携，所以这也是我这个对他这个最深的印象。那这个我就说这么几句，以致对他的怀念啊，谢谢。那就我们请主讲先。谢谢大家。我自己不认识多多的，当然，但是因为他那本书的繁体中文的翻译跟我差不多是同年出生的嘛，那所以其实我从小就是书柜上面，其实我蛮记得，就是我们家书柜进去主要那个书房左手边大概第二个格子从下出去，第三格的中间就是第三波。然后那在小时候大概识字的时候吧，大概五六岁的时候就看了，然后大概七八岁的时候对他就有一些反思跟一些想法。那当然主要是对于就是后工业时代以及对于国家政权的这个衰落。那在当时刚好也是台湾正在就是一白河运动或者是解严的前夕，那民进党才刚组党的时候，所以里头我看的他是就是相当有感觉的。我记得在我们家书柜旁边就是第三波附近，他放的是一些别的，像选举万岁啊，像文心啊，像一些台湾在民主化过程中相当重要的一些文件。但是那些呢，我看起来反而比较抽象，就是说因为我没有经历过那个街上抗争的行动嘛，毕竟我才六七岁。但是反而是就是写作比较抽象的托福的呢，我看了比较有感觉，而且之后还比较记得。那当然他之后其实就曼纽克斯特啊，或者是最近这个有柴班克，甚至顶谷行人啊，其实都是用他的理论架构然后一直在补新的东西上去。那但是我想就是说作为一个承先启后的一个理论家，我想是不应该忘记他的。那我想也就大概时间讲到这边，谢谢。好，那我们说一下今天的就是时间的结构。今天如果大家有手上有手机或者是其他的能够连上网络的装置的话，那就是很欢迎连到 slido.com/slido， 它就是把 slide 的 e 改成一个 o。然后呢，在您连到 slido.com 之后呢，它会问您一个就是数字嘛。这个数字码呢，请输入703，那也就是今天的日期。那当您输入703之后，就会看到一个可以提出问题的一个界面。那在这个界面上面呢，随时就是好比像说我讲话如果太快了，或者某一个名词您想要多听一些，或者是想要多定义一些的话呢，都随时欢迎在上面提出，我会随时看着这个上面的文字。所以在一开始一小时就是我的报告的阶段的时候呢，非常欢迎各位就是在上面提出自己的想法，甚至把它当做一个微信聊天室来使用就可以了。那但是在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在上头呢还有一个按赞的功能，所以说如果您想要优先看到回答可以按赞，那在这面墙上面它就会浮到比较上面。那最后第三个要提醒的就是说在上面的留言呢它预设都是匿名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事实上试过就是让人具名跟匿名两种不同的状况。那通常在匿名的状况我会收到比较好的问题，就是比较有挑战性的问题。那我觉得说如果没有有挑战性的问题的话，这个讨论也没有什么意思，所以就是说欢迎大家匿名的发问这样子。好，那这是今天的数位上面的空间。那在时间上面的话呢，接下来大概30分钟左右的时间，我会用我之前已经讲过的一个稿子跟大家先分享一下最近两年左右我在台湾以及世界各地做的一些事情。那如果这边有就是看英文的朋友或想要分享给看英文的朋友的话，那是可以在搜寻引擎找 Reinventing 然后跟 Dropbox， 我们看到已经有一位朋友连上了Reinventing Dropbox， 他就可以找到演讲的英文的逐字稿。那中文的逐字稿的话，它发表在天下的独立评论以及我的Facebook 上。那关键字是重新创造民主。那所以如果就是我待会讲的比较快，或者是比较有一些省略的地方的话呢，之后大家都可以看逐字稿补上，然后也欢迎背后跟我联络。好，大概是这样。然后我们看也有人学会按赞了，所以这个空间呢，想必是已经做出来了。那我们就不多耽搁。那在实体空间上呢，我待会演讲是分几个段落的，所以就是说除了在 Slido 上面留言之外，我在每个段落之后会稍微停一下。那如果就是有实体的朋友想要发表意见或者是回想或者快速的问一些问题讨论的话，我们也可以随时进入讨论。那这样的话我就会用刚才就是我做笔记的这个方式把我们的讨论加入到我的演讲的简报里头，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在演讲开始之前还是非常感谢我们场地方紫藤录然后以及提供录影的设备。那因为我这边的原则是只要有人录我的影我也要录影，所以说我现在自己也是有录影设备的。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好，
那今天讲演的主题是叫做重新创造民主。那这个地方呢是马德里。马德里呢是我这一次就是去欧洲，一共去了三场不同的演讲。那在这三场不同演讲里面呢，在巴黎的演讲其实是比较我们怎么讲，就是说哲学性的。他们请到了就是他们的相当于埃文托弗勒的几位思想家们，可能这个 Michel Serre 或者是他的一些学生们。那在这些思想家的这个对话里面，我当然自己学到很多，可是呢情感上面其实并没有去马德里那一次那么感动。那马德里我是在5月28日去给这个讲演的，那这个就是马德里的街头。当时他们因为在就是金融海啸之后，整个国家是处于一个失序的状态，所以呢他们就有一个非常延长的一个占领的活动，叫做 15M 15M。 那在这个占领活动之后的选举，他们就组成了一个党叫做 Podemos， 就是我们可以的这个党，有一点点像台湾这边的时代力量。那但是呢他们非常的会选举，所以以至于在最近的一次市级的选举里面，所有的五个大城市的首都的市长都是由这个相当于我们的太阳花运动的这个党赢得了市长。所以说虽然他们在就是议会的席位可能只有欧洲议会好像8成，国家议会好像10几成，这个数字不一定准确，但是至少在地方上面他们已经取得了全面的执政，这还包括巴塞罗那在内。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是马德里、巴塞罗那这些大城，他们都非常的踊跃，去邀全世界的运动者们来分享，我们能够让50万人上街，那接下来我们怎么样让50万人一起决定城市的政策？那这个工作是我这2-3年来主要做的工作，那就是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知道说，其实台湾呢，这个政权交替也还没有多久，也在1个多月之前呢，蔡英文总统是当选嘛。那我个人是相当高兴的，因为我自己是投给蔡英文总统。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我自己是跟7只猫跟2只狗是一起住的。那我跟7只猫2只狗一起住呢，我当然是跟对动物是很友善。那蔡英文呢，他也是一个对动物很友善的人。那他的一些价值呢，跟我很相似，这包含婚姻平权啊、多元文化、原住民权、消除死刑啊，当然还有动物福利，甚至动物权利。那蔡英文未婚也没有伴侣，那所以他最亲近的家人就是，这就是我们的第一家庭哈，2只猫跟3只狗。那这种情况最大的优点就是不像8年以前大家没有办法贿赂第一把家庭的成员。那第一家庭的成员呢，当然其实你也可以贿赂，你拿个猫草就贿赂他了，那但是事实上他是没有办法影响蔡英文的政策嘛。那从1月到4月，到5月，20号，花了4个月的时间，行政权从张善政内阁转移到了林权内阁。那在这4个月里面呢，大家也许会注意到是非常文明的，并没有出现党派的恶斗，并没有出现这个之前从陈水扁政权转移到马英九政权的时候发生的一些事情。那我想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即将卸任的当时的行政院长，就是前 Google 的工程师、谷歌工程师张善政，他并没有政党的归属，他并不是国民党籍，也不是民进党籍。那张善政呢，他在前一个内阁他的主要的贡献，当他还是副院长的时候，是要求台湾所有100万欧元，就是3000万台币以下所建制的资讯系统的所有的资料都必须是开放资料。这个的意思就是说，除了少数建制非常昂贵的系统，最有名的就是故宫博物院的数位典藏系统，除了那个没有开放之外，绝大部分的公务的系统，任何人民都可以去询问说他的资料、他的证据在哪里，然后来做出跟政治人物一样或不一样的判断。等于是说，他的目的是让整个政治的程序是让人民可以验算的，这是他的一个最主要的想法。那这个想法呢，也成为了国家政策。这个成为国家政策之后，不到一年，台湾在全球开放资料指数，一个 Open Knowledge Foundation 他们的指数的排名上，台湾就突然从第11名跃升到了第1名。因为呢，他们的普查就是所有各方面政府部门是否都用相同的开放资料授权。那因为这是国家政策，所以这样一压下去，所有的部门都开放了，台湾就自然变成了第1名，这是他的主要的贡献。那当然很巧的就是他的继任者，也就是林权院长，其实呢也没有政党归属，他也并不是民进党籍的或者国民党籍的。所以说呢，这2位无党籍的行政院长就做了一件在台湾历史上没有出现过，在别的国家历史上也很少出现过的事情。具体的讲，张善政院长当时是说，所有的部会的简报并不是交给林权内阁的朋友，而是先上载到网络上，我们请林权内阁的朋友从网络上下载，
然后跟我们进行实质的讨论。那这只能够发生在两个无党籍的行政院长中间，因为不然的话呢，一定会被他的政党被指为叛党。那但是因为他们都没有党籍，所以就没有这个叛党的问题。那所以呢，我们这四个月的交接之所以这么的顺利，有一部分的原因就是因为各位可以看各部会交接的简报，全部都是以开放的方式放在网际网络上面的。那当然呢，这里并不是要把焦点放在这两位先生身上。其实台湾现在有许多无党籍的政策优先的政治人物，包括我们的台北市长、医学教授柯文哲，以及副总统，我们流行病学者，也是年轻改革会议的召集人陈建仁老师。那所以说，其实在台湾越来越多的这样子的无党籍的政治人物，他们在参与政治的时候，非但并没有因为他们没有党籍而受到歧视，反而是因为他们没有党籍而受到重用。那这是一个在之前我们在全世界曾经都很少看到的情况。那我们如何是挣脱这数十年来这个政党政治的束缚呢？那大部分的政治评论家都会把它追溯到2014年3月发生的在立法院22天的一个占领行动。那这个占领行动之所以发生，我想在场各位都非常熟悉，我就不多说了。它的原因呢，是因为当时台湾的立法院，也就是立法的机构，按照当时的他们对于宪法的诠释，认为呢北京是台湾的一部分，而且北京呢是台湾的一个地方城市政府。那按照宪法，国会是对于行政院跟地方政府之间的条约，它是并没有这个智慧的权利的。所以说国会就是说呢，既然行政院现在是要跟北京一个地方政府签订两岸服务贸易协定，那这样我们立法院呢其实是没有办法做出实质审查，这是他们对于宪法的一个诠释。那但是我想，不管各位现在对于就是海峡两岸政治情势是怎么去想的，要说北京是台湾行政院的一个地方都市，这好像都怪怪的。那所以说呢，当时呢大家对于这个想法就是说，我们也许并不讨论这种大的框架，就是什么什么一中三线啊，什么两国论啊，这种东西的架构，我们来讨论说这个服务协定本身到底应该怎么样吧。那但是呢，因为立法院拒绝讨论嘛，那我们来示范给立法委员要如何讨论这件事情。那所以说当时呢，一些学生朋友们就是在立法院里面，在警察都不知道会有人进去的时候，自己呢去演习了这样子一个逐条的讨论服务贸易协定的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其实并不乏先例，在1968年在巴黎的时候，当时呢他们占领的呢当然并不是国会，而是占领这个 Odeon 这个剧院。那他们当时的一个口号，六八学运的时候，就是当国会已经变成剧院的时候，剧院就要变成国会。那所以呢，是当时他们的占领者是在剧院里面去进行政策的讨论，那只是说现在我们这个剧院刚好就是国会这样子。那所以说呢，在三月的时候，2014年3月的时候的这整场在国会里头的讨论，为什么大家能够不需要实际去国会就看到呢？是因为呢有上百位临时政府，也就是 GLINV 的公民黑客们。那在这里呢，黑客的意思就是说突破传统的框架，用创造性的自通讯方法来解决问题的一些人。那因为当时呢，立法院的议事的直播系统，立法院本来有一个议事的直播系统的，那个系统呢是处于关机的停电的状态，所以说呢，我们就自己架设了一个相当于立法院的议事直播系统，摄影机都是放在类似的角度，然后自己对于网络上面公布说这些占领者呢是如何使用立法院这个空间，他们做的事情呢是不是有比立法院好呢？我想我们是可以受到公平的。所以说这整个的目的就是要保障里面所有人的通讯的权利，而不是说特别支持里面当时可能三个主要派系任何一个派系的说法。所以我们具体政治的系统包含资源的整合，好比像有人要这个什么物资啊，订便当啊这之类的，线上的直播线上的直播的记录，这个直播记录的及时听打的就是文字记录的翻译，以及就是像当时街上有50万名群众在街上的时候呢，透过街上的荧幕向大家转播现场的情形，所以呢谣言呢就没有办法这个播送，因为大家都就那面墙等于是透明的嘛，大家从立法院外头就可以直接看进里头，因为有一个像这样子的投影幕，所以说呢其实是相对和平，也没有人这个死亡，也没有人失踪的这样子一个情况。那为什么我们一说哎，我们需要有人来帮忙建制这样一个系统，就有上百位都是在大部分在各大科技公司工作的这个我们说专业者们来捐出他们的专业呢？那我是这样觉得的，就是说几乎我们投入的这些朋友大概都是我这个年纪，也就是30出头。那我们是台湾在言论自由环境底下成长的第一代，
在我们之前的朋友都还记得戒严，戒严的时代，在我们之后就只记得戒严了。那所以说呢，这第一代的在解严的情况下的朋友呢，是在报禁解除的那一年，1988年接触到个人电脑，所以对我们来讲，个人电脑跟报禁解除是同一回事。那所以说，报禁一旦解除，就是打字了，就不是写打字报了。那1996年台湾首次总统大选，那这个时候呢，同时也是全球资讯网 Tim Berners-Lee 所发明的 World Wide Web 在台湾呢特别普及的一年。也就是说，对我们来讲，电脑跟言论自由是同一回事，对网际网路跟民主直选是同一回事。那因为我觉得是这样子的感受，所以才让每一次就是有这样子的民主化或者是其他相关的东西出现的时候，我们就会自发的投入我们的工作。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国际上面有所谓 Free Software Movement， 就是所谓的自由软体运动或自由软件运动。那自由软件运动呢，在许多其他的说华文的国家，不管是新加坡啊，或者是一些地区，像中国香港之类的，他们在使用 free software 的时候，都是先去想到说，我可以免费的去利用它，因为这确实也有免费利用的意思。那免费利用它的时候呢，可以做一些商业上面的一些改造。但是当 free software movement 在台湾在1999年开始盛行的时候呢，我们看到的呢都先是自由化，我们能够怎么用这个来促进言论自由，来促进人权。所以这个是我想有一个决定性的不同，就是在 Free Software Movement 传到讲中文的世界的时候，台湾是主要把它往自由软体人权的这个方式去带用的。那这个的直接结果就是说，我们一直都跟国际上面做这样子的我们叫做公民科技 Civic Tech 的社群有非常紧密的联系。那之前就是也有去年有人做过一个统计，就是说在全世界以规模来讲，大概有三个一样大的社群，就是主要在英国伦敦的 Open Society， 主要在美国芝加哥以及可能纽约的 Corporate America， 然后以及在台湾的G0V， 就是临时政府，这三个差不多是一样大的。那所以在这三个社群彼此就是密集的联系当中，随时只要有发生，好比像说巴黎的占领的活动，那我们这三个工作组的朋友都会马上针对那一个占领所需要的技术提供我们的支援。那所以说法国那边巴黎那边只要一向他的就是邻近的朋友求援，所有他们需要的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一整套系统，不管是人力还是所有的这些工作，都会直接送到他们的手上。那台湾呢也就近支援过就是一些居民的朋友们在香港占领中环运动，也就是雨伞运动的时候，也去支援过相同的系统。那当然每一次占领它的成果是不一样的。那但是在台湾具体的就是发生了在西班牙发生很类似的事情，就是在2014年底的六都选举，除了新北市长之外，其他都是以对占领者友善的市长，有些自己还不知道自己竟然会当选，然后就当选了。那所以这个是具体2014年底的时候的国际的情势。那在我接下来讲2014到现在的工作之前，有朋友想对2013、2014年这两年有什么想法、发问、意见、留言吗？你们在提供系统的时候，会否这个主导在社区就是网络社区里面的这个舆论导向，会提供这方面的？好，这是非常非常非常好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这个系统本身它是否有主导舆论的作用，以及我们自己是否进行主导舆论的工作，大概是这两个问题。还有别的朋友吗？想到什么说什么，不用太拘束。好，那如果没有的话，我具体回答哈。应该是这样子讲，就是说我们的工作呢，我是把它叫做 interactive experience design， 或者是 social design， 就是说它是创造一个互动的空间，它比较像是建筑师所做的工作。那我们创造的空间呢，它的目的呢，跟一般我的其他的矽谷的朋友们、硅谷的朋友们创造的空间呢不太一样。我有许多的朋友是在 Facebook 工作，然后也有些朋友是在 Twitter 工作，我们的工作是相当相似的。但是呢，当时呢，Facebook 的朋友邀请我进去加入的时候，有另外一个公司叫 Social Text 也邀请我去加入，那这是在2008年的事情。那我最后就是询问这两个朋友，他们要建构类似的空间，最后要达到不同的目的。那我在 Facebook 朋友告诉我说，他们的目的就是要消灭掉传统的媒体。
那他们的目的是要让所有现在正在看报纸的人以及现在正在看电视的人都改到他们的这个电视台或者这个新闻台，他们希望现在的报纸以及现在的新闻台都成为他们的特约作家。那这个是 Facebook 在2008年的一个梦想。那我们可以看到说经过了8年，他的梦想已经实现了可能70%了，就是说是完全已经在实现的路上了。对，那另外我的另外一位朋友，他 Social Text 邀请我的时候，他的梦想呢是不太一样的，他是希望把完全一样的这个架构，但是是导入大的机关、大的公司。那当时 Social Text 的创办人呢，一些是从 McKinsey 出来的，然后一些是从就是别的大的 consultation company 出来的，他们的目的是引入这种也是跟脸书很像的，或跟维基百科很像的这些资讯系统。那么他们的目的是把之前没有办法真正把我们叫做就是tacit knowledge 或者 implicit knowledge， 就是说你在工作的流程当中逐渐累积起来的一些个人的智慧或者经验，之前的知识管理系统比较没有办法把这些东西流进这个知识管理系统里。所以当资深的员工他离开工作之后，事实上资浅的员工只看知识管理系统里面他们写下来那些训练手册，其实是很难复制他们的领导以及他们做事情的方法的。所以他认为使用脸书同样的这样子一些互动的空间，但是呢把他的这些分析是导向为了他们叫做 social production，就是说使用社会化的方式把做事的过程让大家看到。那这样子的话呢对于企业的生产力是有帮助的，也就是它是在企业内部是在上班的时候用而不是在下班的时候用。那这两个的决定性的影响是什么呢？就是说 Facebook 它是尽可能让你的时间越多待在它上面越好，越不要出去越好。 Social Text 是让你的时间上去之后找到正确的人你就出去，你在待在上面时间越短越好。对，那所以这两个空间本身有没有主导言论的作用？有，但是呢并不是靠人取代的，是靠算法取代的。那这两个空间的算法它具体决定了它多想要你的时间，以及它想要你的时间待在上面的时候你的情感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态。你是处于专注的状态吗？处于聆听的状态吗？还是在 Facebook 它有时候是处于一个想要这个呛声，或者是说我们在这边说想要这个言辞激变的状态呢？就是说如果这边是想要创造冲突，那按照媒体的角度这当然是对的，因为冲突会让人一直待在上面。那但是如果是在 social text 这个空间里面，我们的算法就让人尽量减低冲突，因为呢我们不要人大家一直待在上面。那这是具体回答您，就是说我们提供这些算法的时候，这些算法后面有它对舆论的主导作用，但不是靠人取代的，也没有办法靠人取代，大概是这样。好，那如果我看一下 slide， 好 slide 上面也没有问题，那我们就进入2014年底。2014年底，台北市就是当然柯文哲市长就当选了嘛。然后呢，也有许多当时在318的朋友，现在也是在柯文哲市长的就是政府里面工作。那其他的几个都会也有类似的这样子的情况。那在选举完之后，江宜桦院长，也就是在太阳花学运的时候，常常被批评说他没有办法及时的去做跟学生的对话或反应的这位院长，他就发表了一个感言，大致的意思就是说我实在没有办法了解这些年轻人，所以他就辞职了。那然后那当时的国发会，也就是自由经济贸易区主要的这个主导的政策的管中敏管院士，他也是说我搞不懂这些年轻人，他也辞职了。那除了这两位就是政务官之外，其他的政务的那个基本上是留下来的。那留下来当时的院长就是毛志国院长。那毛志国院长他本身是工程师出身，他接任院长的时候的名言是工程师没有拒绝问题的权利，所以说他就把这个张善政呢当做他的副院长，然后说我们接下来一年的工作政务工作我们具体只做三件事情，这三件事情就是开放数据、开放资料，就是所谓的大数据分析、资料分析，以及群众外包，就是 crowdsourcing。那我想在场的朋友对于就是资料的开放、资料的分析可能都听过一些，但是群众外包呢可能是比较新的一个概念。群众外包大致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政府有什么事情自己做得不够好，那么呢他就把这整件事情在合乎法律原则的前提之下交给民间做，但是呢并不是交给特定的包商做，那个叫做外包嘛，不是特定的一个企业来承揽，
而是给不特定的人，任何人都可以来承揽，然后在里面挑出比较好的一个解决方法。那这个具体叫做群众外包。那这个群众外包的想法呢，其实在当时在台湾是第一次使用。那我们第一次使用群众外包的时候，就是为了解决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那这个问题呢，叫做 Uber。我现在不是 Uber 案的主持人了，所以我可以称他们为问题了。我当时都是说挑战，这个 Uber 这个挑战，那Uber 这个挑战它不是仅限于台湾的哈，它是一个全世界性的挑战。这个挑战呢，大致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我把 Uber 叫做virus of the mind， 就是一种心灵的流感，就是说只要感染到这个想法的司机们，都会突然觉得说，哎。那这样子我只要这个下班的时间，或者是我拿自己的车，我就在路上开个钱赚点外快，像滴滴打车或其他的这个轿车平台都有类似的功能嘛，那有何不可呢？那如果违法，那其实是政府跟不上时代嘛，那然后如果不缴税，那个是合法的嘛，这个大公司都爱避税等等，就是说这是一个名字，它可能把自己叫共享经济 sharing economy， 但事实上它在后面呢，大致的意思就是说呢，我们本来的这个法律 law这个太不合时宜了，我们现在要换成一种新的法律，叫做 code， 事实上 law 也叫 code 嘛。那但是呢，这种 code 呢叫做算法。那 Uber 呢，它提供一个比任何的计程车行都好的算法，所以你只要愿意奉这个算法的命令，你把它当做新的正当性的来源，那你的生活就品质就会提高等等，就是它让司机们愿意帮他们开车的主要的因素，就是因为他们在心灵里面有这样的一个人传人的一种流感。那心灵的流感事实上并不是我独创的一个想法嘛，这个想法就是所谓的 meme， 就是所谓的魔音或者迷音，有很多不同的翻译嘛。那就是说，一旦这个想法它在一个人的脑里生根之后，这个人呢就会很卖力的去劝说别人也相信这样子一个想法。那当然，大家通常会举的就是一些一神教啊，或者一些别的宗教，他们有一些非常强的魔音在后面。那但是其实我觉得，所谓的 sharing economy 共享经济，它也是这样子的一种魔音。那但是呢，这样子一种魔音的意思就是说，它并不像其他的东西，我们可以跟它谈判，你没有办法跟 Uber 谈判。Uber 它只是碰巧是一家公司，但是它也只不过是一百家类似的公司里面比较有名的，其他有名的还有 Lyft， 还有 Sidecar， 还有一大堆别的公司。那所以说呢，你想要跟一个魔音谈判，这就好像是你想要跟夏天的流行性感冒谈判，你没有办法跟流行性感冒谈判，这是不同 category， 就是不同范畴的东西，它并不会坐下来跟你谈这样。那所以说呢，像巴黎市政府，他本来呢是想要用一种我们叫做扑杀的方法来这个解决，好比像之前禽流感的时候嘛，大家都会说，哎，我们用扑杀的方法来解决。那解决的具体方式就是他们让这个 Uber 在巴黎的办公室断电，然后呢，这个处了非常重的罚金，然后呢，这个还说要吊销牌照，然后把计程车的那个牌照本来就很贵了，还继续提高，然后还收这个非常多的这个查地的取缔费用等等，然后把整个办公室都关掉，负责人都抓起来了。隔天，他应用程式继续运作 ，Uber 继续满街跑。他根本拿这个没有办法，因为他的算法根本就不是放在巴黎啊，他是放在别的地方，事实上是放在公海上面的。那你到底能拿他怎么样呢？是没有办法拿他怎么样。所以说这个完全就是托福勒在第三波里面所讲的，他主权国家的力量碰到这种并不以地理空间为主的东西的时候，他碰到了一个局限，那你没有办法跟他谈判。那这位朋友说，我记错了，跟江宜桦同时离开的呢是龙应台部长。那管中闵呢，虽然当时有表示过想要离开的意思，但他是把他手上的就是工作完整的交接完之后才离开的。那这个确实是真的。那在这边跟这个管中闵先生道歉。好，那继续。那然后继续。我们在讨论就是要怎么样解决 Uber 问题的时候，并不是一个以学理的方式去讨论的。我们是当时司机们呢，已经包围了交通部的时候在讨论的。那在台北，当时司机们包围了交通部，然后要求谈判，然后交通部说我们没有办法跟流行性感冒谈判。但是我想这个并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回答。那所以说，在毛志国院长上任之后，当时呢负责 Uber 这案的一个朋友，叫做蔡玉林 Jacqueline， 那我们是都叫他 Jacqueline， 所以之后就叫他 Jacqueline。那他的想法是这样子的，就是说你唯一来解决一个就是公共谈判的这样一种心理流感的方式呢，非常的简单，就是说你让他不要长成意识形态。
为什么情调不要长成意识形态呢？这个我们可以很具体的来讨论这件事情。在法国或者其他的国家，有一个叫做国家公共辩论委员会的这样一个组织。这个组织是说呢，所有一定程度以上的大的公共建设，他们这个组织是由最反这种公共建设的，相当于绿党的朋友，跟最挺这个的，相当于这个都发局或经建会的朋友一起组成的一个公共辩论会。他们经过非常具体的公共辩论，让各方的意见全部都已经调和之后，做出一份双方都能接受的建议。这个建议呢，会决定这个公共建设是否能够真正推行。那这个整个讨论是靠公共建设里面拨1%还是2%出来来进行的。那这个是他们的一个国家的体制。那但是在台湾并没有一个这样子的体制，所以我们现在等于是要从头建立这样子的一个制度。但是我们的目的跟 CNDP 是相同的，就是说经过充分的讨论之后呢，大家就不会在街上这个彼此叫嚣，然后就可以这个有一种我们叫做注射疫苗的一种感觉，就是说一旦大家经过充分的讨论之后，都对这件事情有相同的理解，那在未来发生不管是怎么样的情势，大家都没有互相冲突的理由，因为大家都已经充分的理解说这件事情的事实根据是怎么样，以及大家是为什么有这样子的感受。那这个工作呢，我们一般就是在学理上面呢叫做 deliberation， 就是我记得中国那边翻译商讨对不对，还是商谈，那这边是翻成审议这样子，但意思是一样的。好，那一个审议呢，它是有四个不同的步骤，那如果这四个步骤它的次序反了，或者是这四个步骤混在一起进行的话呢，审议的品质就会下降。这四个步骤呢，如果能够按部就班，一个做完了再做一个，做到第四个，那么审议的品质呢就特别好。那这个是有量化研究的，那所以我就直接说这四个步骤，它分别是事实步骤，就是让所有人知道相同的数据、相同的事情、相同的资讯，大家对于这件事情的具体的客观可以验证的部分，所有人都先达到同意，这一段就要花非常久的时间。这件事情达到之后呢，各方会有不同的感受、不同的反应，有人觉得它好，有人觉得它坏，但是通常并不只是好或坏，可能有人是觉得忧心，有人会觉得愤怒，有人会觉得怎么样。那人类的所有的这些情绪都是在感受这个阶段需要去捕捉的，而在这个捕捉里面我们并不下判断，也就是说任何人对于同样的事实本来就可以有不同的情绪，我感到愤怒，你感到高兴，是面对同样的事实，这件事情本身并没有什么好坏，那是我们是不同的个体。那我们把这个东西全部收集起来，也让大家看到彼此的感受之后，我们再来讨论想法。那想法呢，是一个比较通俗的说法，学理上叫做 interpretational framework， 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诠释能够涵容刚才所有这些人感受的这样子一种诠释的方法。那这个呢，就是非常专业的工作了，如果这是交通就要交通专业，如果这是能源就需要能源专业，但是呢这样子的专业人士呢，他的材料是整个社会对于具体事实的感受，所以他制定出来的可能的解法通常会有三四个不同的草案。这些不同的诠释呢，它每一个我们要判定它是否好的诠释的判定方式，就是看它是否有纳入所有人对于事实的感受。那在这个阶段里面，我们到最后会折中收敛出几个草案来，那这就是它的 interpretation 的产出。最后呢，是所谓的 decisional， 就是决定。对于草案的决定呢，有非常多的解决方法，我们可以交给立法院进行审议投票，我们可以开公听会，我们可以甚至公投，按照这个事情的不同的性质。那如果这件事情它实际上不是法案，而是行政的裁量，那行政机关呢，它可以自己去通过一个行政命令依法行政。但是无论如何，它通过的东西必须是从这边收敛过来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四个阶段之间有一个互相收敛的过程。那这个是理想的状况，几乎没有任何一个审议能够就是完整的100%的把每一个阶段都做到最好。为什么呢？是因为本来的公部门的这个情况呢，并不利于大家看到相同的事实，所以在同一个事实的这个第一阶段就已经卡住了。之前呢，公共政策在制定的时候呢，绝大部分呢是要求关于这个政策的利益相关者，我们叫 stakeholders，那他们呢可能是一些工商会的理事长们，他们之间可能有上下游的关系，那这包就包含 industry 工业链里的上下游，以及这个就是 supply chain 的上下游，以及他们自己人际之间的一些上下游的关系。那当然这些工商会理事长们会发表自己的看法，
那当然呢，公民社会也会派出一些委员，像如果关于交通建设会有环评委员，或者是文字审议委员，或者一些其他的委员会进去，以个人的专业者的身份、学者的身份来对政策提供意见。但是因为之前的这整个讨论过程，台湾并没有在行政体系里面让外界知道的一个很好的程序，所以呢，他们在这里面呢发现了一些新的事实。有些事实是只有工商会的朋友们才有，他也不一定跟政府分享。有一些事实呢，即使他们在这里面跟委员们分享了，委员们呢也没有办法用一种很好的方式跟外界分享，通常都是用一些就是在新闻上爆料啊，这些就是比较品质差的一些方式。所以在街上的这些公民社会的团体，虽然他们非常的有组织，或者虽然他们也非常愿意对于事实做分析，他们分析所具的事实跟就是公务体系里面所具的事实事实上是不同的。而且随着时间过去，台湾的能源政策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随着时间过去，大家手上事实并没有越来越相同，而是越来越不同。那所以这个就是你越这样子操作，这条线跟这条圆中间的距离就越来越远。当事实的距离越来越远，那当然大家的感受都是愤怒，或者是无力，或者是焦虑的这种我们叫做负向的回避性感受，正向的感受当然是越来越没有办法出现的，这个是非常明白的一件事情。那在就是当这个距离拉到足够远的时候，也就是我们这个学理上叫做习得的无助感，就是说你对这件事真的没办法，而且你学习到你就是没办法是的时候，我们刚才叫做想法 idea interpretational 的这个东西 idea， 它就会变化，它就会变成 ideology， 就是就会变成意识形态。那我对意识形态的理解是这样的，它是无论事实跟别人的感受怎么变化都不会变化的一种想法。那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它当然更是心灵的病毒，它更是命。那我觉得这个病毒呢，它可能它的这个造成的作用呢，可能比 Uber 还要毒。那也就是说，它具体的造成的症状就是说，你会在新的事实出现的时候，如果你得了这样子的病毒，新的事实出现的时候呢，故意的不去接近新的事实，会在别人的感受出现的时候故意不去体会别人的感受。那但是呢，因为已经中毒了嘛，那所以我们知道魔音它是本身有一个传染性的，所以呢这个人的注意力就会放在把这样一个意识形态散播给尽可能多的别人。那所以呢，他的注意力都不会是放在前两个阶段，而都是直接跳到了第三个阶段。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就没有办法达成任何的讨论，更不要说是审议或者是共识了。那这是我对意识形态的理解。那所以说呢，第一步，如果我们要从根源来解决这个问题的话，那就是就是毛志国院长当时所说的，所有的民间社会都必须要拿到跟政府在决策上面相同的资料，而且这个资料不能只是公开的，它必须要是开放的。公开跟开放有什么不一样呢？公开是你只能看，开放是你可以改做，你可以去把它改成不同的东西。所以呢，当它公开的时候，可能只是一些试算表，很难阅读。开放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变成图形、图表，做一些资料新闻学上面的工作。但如果它没有开放的授权，资料新闻学的朋友就不能做这个工作，这是开放的价值。那另外呢，就是公开资讯，我们这边刚刚讲的是就是公开到开放嘛，是你可以改做。那另外一件事情呢，就是公开资讯到开放资料，资讯到资料的这件事情，资讯或者说是信息，它是人可以理解的东西，这个东西当然是要首先开放的，你当然不能不开放这个。但是呢，资料或者说是数据，它是用来支撑这个人能够看得懂的信息后面底下的东西，这个是人可以读懂的，这个是机械可以读懂的。那如果这个政府它在释出资讯的时候，同时也附上据以形成这些资讯的资料的话，那么机器就可以帮助我们去做检核、去做计算、去做模式、去做各种各样子的工作。那这样子的话，人就不用花那么多的时间来处理这个资讯本身是否可靠，我们可以透过一些资料分析的方法来知道这件事情是否可靠。所以重新说一次，就是这个工作包含允许民间去改作，以及包含除了人可以读的东西之外，也要放出机械可以读的东西，这个东西是双向的。所以说当我们当时在 Uber App 去公开这些资料的时候，我们是跟维基百科这个社区做一个协作。那我们知道维基百科它是只要你是有凭有据的东西你就可以放上去，所以说我们就是邀请
所有的私部门，这叫 private sector， 以及民间社会。民间社会可能当时大家还不习惯哈，可能比较不相信政府，所以说我们实际的参与者里面还是 private sector 比较多一些。但是我们是邀请 private sector 跟 civil society 跟第三部门都愿意提供他们手上的具体的资讯资料，用公开以及开放的方式来提供，这样我们才在同样一个观点里面去进行对话。那一旦我们收集到这个之后，接下来一个月的时间我们就进行了感受的收集。感受的收集上面我们使用了一套系统叫做 POLIS。 那 POLIS 就是城邦嘛的意思。 POLIS 这个系统呢，它是一个开放源码，也就是任何人都可以自己修改自己检视的一个透明的系统。这套资通讯系统呢，具体上就是跟 Slido 其实有一点像，但是呢就是除了你能够留言之外呢，你看到别人留言的时候，你不是只能按赞，你也可以按不赞，也就是你反对。所以说当一些司机朋友们一上来看到一个感受，这个感受是说好比像说当时一开始的感受是说即使因为 Uber 的品质太好了，所以即使计程车在我面前呼啸而过，我还是拿起手机叫 Uber。那这个感受呢，这个就很多人这个拼命帮他按赞，也有很多司机朋友呢按不赞。那随着这个你按了一个赞或一个不赞之后，你的位置在这个系统上面就会移动，也就是说随着你按赞或不赞，你会移到跟你的想法比较跟你的感受比较相近的一群人的中间。那我们请每一个人在留言的时候都用我觉得开头，意思是我们只问大家的感受，我们并不问任何别的东西。那一开始呢其实是非常的分裂的，这套系统有趣的地方就是一开始非常分裂的这件事情你是可以用肉眼看出来的。一开始是四个群组分别在四个角落，而且彼此之间是不重叠的。那这套分析的方法叫做 Principal Component Analysis， 这个是一个统计学上的方法，它去找出所有人感受里面最能够区别不同群组的部分，并且把最重要的那一轴放在 X， 次重要的放在 Y， 这样子大家就可以用视觉看到大家现在是多有共识或者是多分散。所以在一开始呢，我们就有 Uber 的司机们、计程车的司机们、 Uber 的乘客们跟其他乘客们，大致可以分成这四种不同的朋友。那当然在一开始我们是把所有的计程车车行或者是在台北市有营运的计程车同业工会理事或者是 Uber 本身，我们都是同一时间提供他们这个网址，然后请他们发下去给所有他们的朋友在这上面在同一时间进入。所以一开始这四边是势均力敌的。那但是这个的目的是什么？并不是只是让大家看到说大家是就是这种分撕分裂的状态。我们具体的承诺是说在这一段接近一个月的过程之中，大家都可以试着提出自己的感受，任何的感受只要能够说服这张图上面80%的人，这个感受就会变成我们跟 Uber 进行谈判的议程。也就是说在政治科学上面你可以分享出很多权利嘛，那在这里我们分享出来的是议程设定的权利，就是说我们要跟 Uber 谈什么是由大家的感受来决定的。那这件事情呢，也然后我们并不是说你人多就赢，而是说你要把连不同意你的别的感受的人也说服，这样才叫做赢。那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大家的竞争就是放在我怎么样提出一个够有创意的一个感受，这个感受是能够说服其他人的。那当时呢我们就很成功地收集到了七样感受，最高的那个感受是95%，所有几乎所有参加的人都同意的。那这个感受具体来讲就是说，我希望交通部拿这个当作一个机会建立一个跟 Uber 相同的 App 的一种派车的系统的这样子一种合法的程序。在这个程序里面 Uber 不就是司机打乘客分数乘客打司机分数吗？这个东西必须纳入于这个系统的一部分，然后并且就是建立说怎么样叫做合法的，然后呢来这个增加 Uber 的竞争对手。那 Uber 如果愿意用这套程序，那它也就合法了，就是这样。那这是它的一个具体感受。很有趣的就是 Uber 的司机也都同意他的观点，他们并没有因为他现在正在帮 Uber 开车所以就觉得我要永远拥护 Uber 到底。相反的，这个折中过的意见是赢得了不管是台湾大车队全民啊，当时这两个是大的吧，以及就是UberX 的车队的一致的支持。所以有了这样子的一种感受上面的共识，我们就可以在interpretative 阶段去跟他们做讨论。
那我们在方法论上面是采用了一个叫做 mediator， 就是中介者的一个角色。这个角色呢，就是要把当时其实在政府内部意见并不相同的经济部跟交通部，各自选一个他们信得过的人，然后呢，去理解部会的意见，然后呢，又由部会去推荐民间的一些利益关系人，再由这些民间利益关系人去推荐本来部会其实不知道有的利益关系人。然后我们综合这三组，这组呢是财政部，他并没有推荐我们什么利益关系人了，但是缴税呢跟保险其实是他们该管的。所以在政府里面三个部会各自有他们信得过的人跟他们谈，并且调查了利益关系人之后，这个系统一开始的那九个感受就是这三个部会的感受，他们各自提供了两个以及这个利益关系人们 的身份，这是我们一开始的九个感受。那当然第十个、第十一个、第十二个就是采取众包的方式让大家自己去提供，提供之后别人都可以对这个感受去说你同意或者你不同意，这是具体的操作的方法。那所以说在一个月之后呢，我们就使用这样子的一个感受的这七条我们叫共识吧，把它变成面对面，在 interpretational 在诠释上面，我们就问所有的这些利益关系人的代表们，这里就包含刚才那三个部会的代表，以及交通的学者，以及资通讯的一些专家们，然后以及当然 Uber 本身，他们的律师，他们台湾的 CEO， 他们亚太区的这个公关，然后以及台湾大车队的三位朋友，以及司机们这个的协会的理事长之类的，那所有的这些人把它放在一个房间里。然后我们说，我们今天不讨论共享经济是否有助于电子化，我们今天不讨论这个 smart city， 我们今天不讨论这个第三波，我们不讨论任何的，我们只讨论这七样。我们已经透过一个月搜集了所有的朋友们愿意跟我们分享他们的感受，请问对这些感受，这些所有人都有的感受，你们有什么诠释？你们有什么想法？有没有办法解决这一个问题？那很意外的，因为大家在事实上以及感受上都不做争执，所以这是一个非常能够聚焦的一次讨论。在这里面就是大家轮流讨价还价，其实呢他们在闭门会议的时候已经讨价还价过不知道多少次了，但是因为这个呢是线上直播即时逐字稿，任何人都可以刚才那样子用打字的方式及时指出讲话的人讲话上事实上的错误，那我们也会马上就是跟大家说，对，我刚刚讲错了，抱歉。所以在这样子一个状态底下，当他们知道说，哎，有几千个人同时看着你，没有任何人敢乱说话，每个人说的话都是深思熟虑过的，就是说，好比方说计程车工会这位朋友就会说，哎，其实 Uber Taxi 跟我们不能合作，可能是因为他们呢每一趟现在趟次要抽20%，那但我们可以接受的呢是在2%，那这个是可以讨论的，并不是我们背锅他，而是说他们抽太多了，我们这个油钱都付不出来，这个是他具体有讲的话。那又或者说大家会 Uber 会说我们这个乘客都有保险啊，那但是呢事实上呢并没有人真正提领过这次保险，那这个事实也是在这个情况之下才能够调查出来。那最后他们说，哎，他们愿意把国际保单提供出来给这个 Jack 林检视等等。所以在每一个人只能对于这几个感受发表意见的结果之下，我们就收敛到了一些共识，这些共识是这些人每一个都不满意，但是每一个都可以接受，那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工作。那这个工作之后呢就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合法化 ratification。 那这个工作比较不幸的是说我们产生了这个之后呢就进入看守内阁的阶段，所以说其实交通部当时是就没有办法具体的去做这样的一个工作。那但是呢好在就是520之后就是贺锦丽部长吧上来之后呢，他们就发了一个新闻稿说我们有看到就是之前大家的共识，而且他们具体的就是把这些东西都列出来，其中包含那个95%的就是互相打分数要在这个里面。然后他们说呢，我们呢正在积极进行合法化的工作，我们预计在七月初，哎，就是现在嘛，我们预计在七月初一定会提出一个新的叫做多元化计程车方案，具体的回应刚才所收敛到的这些共识。那所以这是 Uber 这一案我们目前的进度。好，那时间差不多也可以稍微休息一下一下，所以在我讨论下一案之前，不晓得大家对这一案有没有什么想法、评论、观点、感受、事实 ？OK。可能稍微跳脱一下你刚才那个架构，但是我觉得
将来其实可以往这方面做一些探索哈。我觉得面对像 Uber 这样一种它一种跨国企业的方式哈，来建立这个平台，其实应该要思考有没有什么替代的东西，这才是真正值得我们去花时间，而不只是说现在计程车跟 Uber 之间要怎么去找到一个 common ground， 我觉得那个已经被陷在那个框架里面了啊。在我看来，这种你不管叫什么共乘共享嘛，这个无所谓，就是说它本来其实在地性是很强的，但是在地很强，你绝对可以用一种合作社或社会企业方式，帮台湾自己去打造这么一个平台啊。那这个平台，它里面创造的这个附加价值都在这里面由会员来分享，由政府来给他一种监督就可以，否则的话就是说你最后呢，不管是谁赢谁输 ，Uber 创造的利润很多都是他 IPO 的时候，被华尔街拿走，对不起，有时候被就开不走，我就说这本身这个大的资本逻辑就是有问题，就是说我们既然有这个技术。又有共享经济，又有合作经济，又有这些好的这些机制，为什么不能把它重组起来？你知道我意思吗？这个我觉得才是真正为这个社会创造一个全新的东西，而且可以去缓解这个，因为其实做计程车司机的在很多中国大陆城市来讲，他本身也很辛苦，因为他也是一个被剥削者，他在一个被剥削的框架里面去在这边混口饭吃。然后你又碰到滴滴跟他抢，我就说我们去创造这个 dilemma， 这个 dilemma 上这个资本逻辑在推动一个 dilemma， 我就说怎么样去超越这个东西，我觉得是真正要去当然这个议题不是他委托你们要做的，我就说如果是一个对于一个未来社会有真正一种愿景跟憧憬的话，是要去设想这个东西，好不好？就先具体就事实上回答，就我完全同意，就是说刚才具体三点嘛，一个是说应该不要在现有的就是二择一的框架，而要想一个新的能够跟 Uber 面对面竞争，而且甚至是用社会企业的方式对来替代它的一套新的方法。那这个呢，当时这个整个过程里面有95%的人同意这个感受，这个真的是大家完全相同，是这样子的感受。那当然呢，就是我觉得政府在这里面的角色呢，就是 under supervision， 就是说这个监督的角色仍然是重要的。所以说我们今天通过这样子一个多元化的轿车的 app， 我们叫 app-based dispatch， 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方案，它正是给予未来的这种 cloud ride sharing 的一个合法性，不然的话他们连挂牌都没有办法挂牌，所以它并不是充足条件，但是它确实是必要条件，我们要先把必要条件做出来，是这样没有错。但是我个人呢，当然也觉得是说因为这里面其实我充分揭露一下好了，就是说我有提供一个算法，它是一个并行的，能够快速的充分利用计算机里面的许多核心来做排程的一个算法。那这个算法呢，我是捐出去了，我不主张著作权。那 Uber 是第一个用这个算法，那所以说我觉得我对于 Uber 呢，这个多多少少要负一些责任，当然只是极轻微的一个责任啦，因为他不用我的算法，他不用别人的嘛。那但是就是说因为我这是捐出去了，我当然也很希望就是 co-op 或者是其他的别的不管是非盈利或者甚至劳工自己办的这些朋友也能够充分的利用这些算法，然后去做出他们自己的排车系统，这是我个人就是作为一个技术者的希望。有别的想法请说。你这个算法是一个 open 发布，任何人都可以免费使用，是那有没有可以协助，比如说台湾大哥大那个林董那边也把它改算成是的一个新的 app？ 当然都有可能，就是说因为其实我是抛弃掉著作权了，所以其实 Uber 用的时候也没有问过我，我之所以看到是因为他们在我的基础上做了一些修正，所以说我是看到了他们这些修正这样子，那大概是这样。对不起啊，那个我是今天来进来旁听的啊，不过我对于唐先生讲的这个 Uber 的这个 case， 觉得非常有兴趣，而且觉得非常
它可以推广什么。那譬如说啊，我们既然谈共享经济的话，那是不是在我们也听过有一个东西叫做食物银行 ？OK， 我们今天每天浪费掉的多少的食物，然后有多少人需要，然后可是它是在挨饿的边缘。那我去台湾各地，还有去中国一些地方，看到那些人几乎可以变成是，可以说那些不是穷人，那些是弃，丢弃的弃，根本被政府抛弃。那有很多什么穷人银行啊，或者是有很多什么乡村银行啊，其实都被那些乡村的这个书记啊什么，就钱一到就被他们贷款带走了，然后也不会还的。那其实台湾也有这样子类似的情形，所以一个是食物，还有一个是今天我在脸书上看到苹果的那个头条新闻哈，创世基金会啊，他们花了20亿的钱以上，然后买了很多房地产啊，然后放在那个草先等于说他们的董事长私人的名下啊，那这个事情还在发展当中啊，因为今天早上我才看到的。那其实我在10年前我已经知道这件事情了，因为我跟那个刘霞走得很近，然后那时候就已经这个事情就已经很多人知道了，只是说大家怕这个事情爆发开来的时候，大家对于就好像是说上次那个小灯泡的事情啊，就一爆开的时候，就使得大家更不愿意去帮助一些，使得我们这个社会安全网啊，其实那个破口更大啊，因为你想想看，如果没有这些社福单位或者是社福机构啊。我讲的说单位或机构其实它是民间的，不是政府的。那就是没有他们在照顾这些每天不知道下一顿饭在哪里的人的话，你想想看，那这些人不知道下一顿饭在哪里，他会发生什么事情啊？所以如何去驾驶这个社会安全网，然后如何去把适当的工作啊，如果不是有那些因为那个也有市政府找我说，在过年的时候，我们把北门的那个高架路拆掉哈。好，对，我马上讲啊，就是太离题了。OK， 没有把它清掉，讲清讲。就说我们有很多的工作机会，我们其实可不可以像 Uber 这样子的一个共享的经济啊，不管是在食物上面，或者是在于一些捐款上面，或者是在于一些这个其他工作机会上面是不是在这个共享经济里面有没有它的发展的可能性啊？谢谢，抱歉。谢谢，没问题。还有别的朋友？我只有一个 comment 啊，是我在想这个 process 啊，看起来是要很多人的参与它中间。但是找到 stakeholder 本身就是一个，我觉得就是一个挑战，然后就真让他们走一个 consensus 要有一个就是希望他们又希望他们能够有一个共识，或者是能够把这个共识把它形成一个很明显的分成一些 groups 我觉得是一个 long process， 但是我们也看到有一些的状况是等没有办法等，我只有 comment， 这个不会，我也不会认为这是一个是 penicillin， 把所有的问题都这个都可以解决。没有办法等，举一个例子好吗？一个状况。我想看，现在有很多的问题，譬如现在夏天限电 ，right， 限电是一个问题 ，right。这是一个这是包括好多东西在里面，它太复杂了，所以它是一个很长的问题。但是我们现在马上就有问题，来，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我是觉得 long term 这个可以解决
啊，很深远的问题是 very systematic， 但是有一些的问题不是这个样，啊，这更像 strategy， 那个是 tactical， 啊，我只有一个这样 comment， 如果我们什么事情都照这样做，确实我们不能够面对很多马上发生的问题，或者没有别的意见。您觉得这个 process 可以用到现在的年轻改革上吗？比如说陈建仁现在正在那个，就是那种场面啊，也就是说这种是商业利益上也许比较简单，大家赚现代币嘛，但是在政治的立场上还有什么？我不知道您觉得这种 consensus building 的 process 是要是不是用，或者是不是有更 sophisticated 一点的 model 可以用？你还有什么？我们先都退国外吧。抱歉啊，我也是中途才加入的。那我刚刚有问一下那个前面有听到的朋友，我想问的就是说关于 Uber 这个问题，因为我近这两年来我常到那个中国大陆去交流，那我也用了他们的很多系统，那他们 Uber 也在他们中国大陆的社会里面是跟很多系统共存的，那我不知道就是说您有没有参考的很多那个其他各国针对 Uber 的一些因应状况跟社会的发展，那以我个人的观察上面来看的话，其实这里面牵涉到很多的制度，就像刚刚有先生讲的，它很多复杂的，但是现在就有问题要解决的时候，它可能牵动到很多，譬如说哦，他们现在大陆很流行的那种什么支付宝、微信支付啊、Apple Pay。他们很多系统完全是在搭配了这个系统在做。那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就像你刚刚讲到的那个颜色的解严，我们看到他们就是什么，他们还有分专车，还有也是类似那种计程车可以加入的这个系统的，他们就是颜色的部分，他们有一些部分是解构了，好，那甚至还有一个现在一个比较新的系统，什么易道，他们还有用充值的。充值，我企业去加入充值，就是说你充一万，我送一万，这些是这种方式在做，然后搞了一些网红在办活动。那其实这搭配背后，我们再看还是有一些就是社会安全的问题。我们多多少少都还会看到一些负面的新闻，譬如说抢劫、强奸、凶杀，哎，这些问题都还是有发生的。所以对于这些人的那个安全身份能够加入的那种控制考核到底要怎么去处理，我想这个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或许是未来会有一种什么特别的良民证来证明说，哎，那你符合这个身份可以加入，然后给有一个机制来给你保障说，哎，这个人加入，然后加入之后以后如果他发生什么问题，我们又有一套机制里面可以去补偿赔偿保险，我想这是一个很复杂的系统，但是又要依据一个国家社会它原本现在所存在的体系能不能支持。所以我观察了很多部分，我发现我们台湾现在落伍了很多，很多配套完全都落后的太多了。所以我们不能一直说中国大陆是很落后的，其实过去他们很落后，但是他们要解除他们落后的问题，他们会有一种新的快速的进步的方式，这也都是我们可以借鉴的。这是我大致上我觉得是分享的一些意见。好，还有，那没有的话就一定可以了。是，非常谢谢，这个真的是因为其实这样子的讨论才是这个演讲的目的，不然的话大家看逐字稿就好了。就是说我在就是处理各位意见之前，我想先在事实上面做一些澄清，就是说我们 Uber 跟 Airbnb 这两案，它是建立在我们整个 V 台湾的平台上面其他案的基础上面，所以我们当然理解到说这后面不管是支付，不管是群众募资，或甚至我们叫 P2P Lending 或所有这些东西，其实它后面是全部扣合在一起的。那我们本来 Uber Airbnb 之后下一个是要做 blockchain， 要做区块链，那但是当然就是就520了嘛，所以之后有机会的时候再继续做。那但是就是说这整套当然是在一起的，这是一件事。那另外一个就是说这整套系统，抱歉，因为现在用的是我在法国的简报，但是
就是我们当然第一个是说我们充分理解就是全世界各地的这个状态，那但是我们每一次在跟大家说的时候都是说每一个国家的人的感受或每个地区的人的感受，其实对于即使是相同的法治状态都会是不一样的，就是为什么我们主要想要搜集的是大家的感受，以及就是感受这样子汇聚的一个过程，以及最后把它收敛成这七个。但是呢我们最后收敛成这七个之后呢，我们在每一个呢都去找到了其他的国家里面，不管它是合法部分合法就有条件合法跟不合法，这里面具体的跟我们这边收集到的感受相同的文字。所以当时我们的这个想法就是说，如果在那场会议上面所有人都达成共识，交通部其实用复制贴上的方式把这些地方的这些法令汇整在一起，然后呢请法规会审一下，其实就可以产出这个法律了。所以它其实就是也不是法律啊，行政规则了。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在效率上面并没有比本来的方式来的慢，因为也是有许多的国家走在我们前面，那这也是一个事实。那另外一件我想就是也是先说的，就是说确实中间在整个过程里面很多人都会提到，就是台湾在所有这些的速度上面确实是落后于周边的国家，尤其是在就是法令修改的速度上面。那当然这个是已经发生的事实，所以我不做评论，但它的好处也是让我们可以参考一些开放比较快的一些地方，像中国大陆对于这个互相这个 P2P 的这种债务的这种平台，它开放的比任何地方都快都大。那当然也因此造成了一些社会事件，那我就不讲个案了嘛，我的原则是不讲个案，但是蛮惨的。所以就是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就会说，那我们等于是这个 version 2的时候怎么样去避免在那边已经发生过的一些事情，所以说就是 second mover 有时候有它的用处这样子。好，那我们就回到具体的这个讨论来。确实就是说限电这件事情，好比像说现在要就是降低电压来供电了，这个不只是 tactical， 就是 technical， 就是说它到这个情况下也只有这个做法，没有什么别的做法。那这个当然不适合经过审议，这个跟审议一点关系没有，这个就是电压就这么多的，那你不降压就没有法供电的一个技术决定。那但是他做出这个技术决定后面的这个原因，这个是可以让大家知道的，这个是开放资料的部分。那但是这当然并不是公民参与的部分。那公民参与的部分我完全同意，就是说我们唯一能够讨论的是从现在算起，一年后两年后五年后这种比较大的能源政策这些东西，这个才能够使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好比像说能源行政院能源办公室去进行这种长期的审议，就包含有多少的土地要拿来盖这个太阳光电板啊、海上啊、绿能啊，各种各样子的讲补助条例啊，要不要开放什么小的这个电业商啊什么之类，所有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我觉得是可以审议的，是因为它 take effect 是从现在算，而可能二到五年之后，那你盖一个大的电厂当然是九年嘛，那小的可能是二到五年嘛，那这个东西是现在讨论是来得及的这样子。所以我确实同意应该分成就是缓急来讨论。那年轻案很有意思，就是林万益老师吧，应该是他主导的嘛。那这个他当时采用的就是我们在318的时候说最少需要做到的，就是要直播，要大家都看到。可是后来他们实际在操作的时候呢，反过来就是你直播你可以看到是不能留言的，那个也没有任何一个方法把就是线上的讯息收到下一次的会议里面，所以说用的是可以说我们第一代在使用的方法，这个跟当时经贸博士会议的时候我们用的方法是相同的。那一部分当然是技术上的，就是说技术团队是否熟悉我们后来这两年开发出来的一些算法跟技术。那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就像您刚才说这个争点太大了，那我们这套技术它适合处理的是能够聚焦的一个小争点，那这个小争点大家先取得共识，我们在这个当做基础再取得稍大一点的共识，再取得稍大一点的共识。但年金呢不是啊，它是一下就要处理最大的那个，那所以这个时候呢这套技术就非常非常难适用，因为大家就先连最小的这个一点点的东西都没有办法达成协议了。那这个时候呢当然就非常的困难，经贸博士会也是碰到完全一样的困难。那如果按照我的想法是，其实政府不太应该用这样子的架构来讨论事情，
应该是先就是区分事实，然后挑一个小的案例，然后去说这个案例我们做出决定的原则是什么，大家对这个小的案例真的都有共识之后，再开始放大放大放大看。那但是就是年轻，因为他有政治上的迫切性嘛，就是竞选的时候就已经承诺的，所以就我想就是实际的形式是这样没错。那其实现在 Uber for something 就是在那个 Silicon Valley 是非常红的投资题目，已经红了哇有没有四五年了，就是说任何一家公司他只要说我要当 Uber for 这个，他就可以拿到很多投资人的这个青睐。所以说当然已经存在就是不管是住的吃衣住行娱乐甚至店都有 Uber for 那个东西。那现在主要的问题仍然是说，第一个是说大家有没有在这件事情造成它的外部性或者一些公共上面的安全的危险的时候，大家对这个有很清楚的认识。那另外一个是说，现有的公民社会团体是否能够取得跟大企业一样的或比它更高的民间信任。那这件事情在台湾当然有许多大的团体，尤其是一些宗教团体，可能是做得相当不错的。那但是这里因为我没有办法评论个案，所以我只能说就是说，其实这些大的宗教团体也很善用使用算法跟自通讯技术来达到他们的目的，这个在台湾是已经发生的状况，所以说我们当然也很希望看到它继续深化下去，让它能够接触到越来越多的人，就不会有人被抛弃这样子。好，那大概应该有处理到大家的想法，有没有第二轮的想法、问题、评论？好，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进入下一个分享。下一个分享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这边刚才 V 台湾的一个特色是它是 G0V 的一个G0 是政府的一个志工所组成的一个平台。我们所有的中间的不管是版主，不管是做国际资料翻译，做各种各样子的主持，做直播，做所有这些都是志愿来做的朋友。那因为这样的关系，当然我们在中立性上面可以得到就是整个社会比较多一点的信赖，因为我们没有 stake 嘛，在这整个 stakeholding 里面。那但是反过来讲，就是我们没有办法一次处理非常多案子，因为我们人力就这么多，我们志工就这么多。那所以说呢，在V 台湾这个平台成立之后没有多久，大概两个月之后，国发会就是原来的研考会的这个体系，他们的资管处本来就是主管全台湾的开放资料的，我们叫做 Open Data 平台 data.gov.tw 的这群朋友们就觉得说，好，那我们就用这个类似 V 台湾的方式，但是因为我们是就是正式的政府机关嘛，所以我们可以叫 join.gov.tw。 那虽然他们晚一点设立也晚一点上线，但是呢因为这个人力比较充足，所以说呢他们就可以做我们想做但是我们没有做的事情。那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我觉得就是 petition， 就是联署。那电子联署并不是一个很新的公民科技，电子联署在就是 We the People 在美国在英国就是他们国会做的那个联署，然后或者是其实全世界都有嘛，那其实是已经 run 过非常久的，所以台湾在这点上不能说是落后于全世界，但至少也是第二三批了这样。那但是呢做 petition 确实需要相当多的经费跟人力，所以也确实是必须要有一个固定的编制来做。所以国发会呢当时在2015年的秋天，应该是八月底的时候，开始了一个联署的这个功能。只要在众影平台上面任何5000个人联署提出任何一个要求，这个要求就会被得到很有趣的对待。那这个对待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就好像是立法委员对于行政院做了一个有意义的而不是作秀的质询，那我们就是用相同程度的 seriousness 来处理这个质询，然后做出具体的政策上的承诺跟报道这样子，就跟回应这样。那所以在这里我要分享的是在众议平台的 petition 上线的时候的第一个成案的提议。第一个提议呢，我具体用念的，它叫做让癌症免疫细胞疗法的修法法案在2015年12月以前送入立法院，以及加速癌症新药的引进速度。这个是它的 petition 的全文。那它的附带的那个事项呢，我也用念的。
台湾离癌的人数与高比率已经不在话下，但是目前治疗癌症的方法仍以传统的放疗、化疗为主。癌末病患不知道的是，中国跟日本已经有更先进的方式，叫做免疫细胞疗法。日本2007年合法，中国是三甲级的医院，已经治疗超过3000个病患。台湾的病患无法享用这个方式的原因，是因为法令太过老旧，而不是因为台湾的医师没有这个技术。所以我们5000人，事实上5548人，希望台湾开放这个技术的使用，这样。那所以这是这样。那当时在B 台湾团队其实跟 Joy 团队有已经取得非常良好的关系，所以呢 Joy 每次在就是部会进行训练或什么时候，事实上都是就是当时协助建立 B 台湾这些志工们去当讲师去训练他们。所以这案进来的时候呢，事实上呢大家都非常的戒慎恐惧，因为是第一案嘛。那按照 Joy 的规则，一个案子从成案到部会提出具体回应只有60天的时间，所以我们把这60天的时间呢，按照刚刚那个 ORID 的那四个阶段区分成事实回应、感受回应、建议性回应以及决策性回应。那事实性的回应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搞清楚说这位提案人 Casper 他的 stake 在这个上面是什么，以及他的利益相关跟他的朋友们的这5000多人的利益相关，到底跑来联署的人对这个东西的利益是什么 ？OK， 那所以呢，当时这个卫福部以下食药医师健保三个 agency 就邀了提案人来，然后面对面大家坐下来，用逐字记录这个每个人发言都要负责的同样的这个方法，做出了他的诉求的事实上的澄清。所以我们就知道，事实上他是癌症末期病患，事实上他一直在飞日本进行治疗，事实上他组织一个癌友的就是自救的团体，然后以及事实上他这个对于这件事情的就是他的主治医师对于这个疗法非常的熟悉，所以这个是我们在这个上面就是马上就知道的事实。那这个会议的就是经各方确认无误之后，他的结论是第一波就先公布在网站上，先公布在众议上，所以大家都可以取得相同的事实，就是说当他说癌症免疫细胞疗法的时候，他的意思到底是什么。但是呢，医学上面的事实就跟能源上的事实是一样的，就是说你如果只是把这些字写出来，即使你附上的数据能够看得懂的人是很少的。我承认我当时看不懂他们第一波放出来的这些所谓的事实，所以说他们就额外的请了我们叫做资料视觉化或资讯视觉化的专业的朋友，把它做成台湾这边叫做懒人包，那但是大概的英文叫做 infographics， 就是说它把资讯用图像的方式去呈现，但是是让医师资的朋友们都看过，说这样子的呈现是正确的，它在医学上是没有问题的，但它让没有医学专业训练的人也可以看得懂。那这是简报其中的一页了，它有一整个简报来解释说到底这个联署它在问的是什么事情。那所以在事实上面，等到大家都这个确定这个状况了，那我们终于就可以开始讨论感受。所以呢，他们就开了5个会，那同样的也是用一样的就是记录原则来做的。那这5个会呢，我们可以看到3个是在卫福部里面，就是几乎他们相关的单位全部都参与了，然后主持人是次长跟部长。然后那外部呢，跟外部的 stakeholder 跟专家学者们呢也开了2次会，那同样是由次长做主持。那以一个台湾的部会来讲，其实这已经是最高规格了，就是立法院长也不过就是这样子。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因为就是良好的主持技术以及事实的充分确认，以及来开会的人都已经先看过这个 infographics， 真的知道这个是在讲这个的原因，所以他们在感受上面竟然取得了一致。也就是说本来卫福部是处于保守的，就是觉得说我们不清楚这个东西的危害什么东西，但是看完全部这些会之后，大家共识是说有某些特定的限制的情况下，我们倾向开放，而且他们 consult 的每一个专家都同意说倾向开放是可以的。那所以这个时候就进入诠释的阶段了。虽然本来的那个 petition 是说在2015年12月底之前送入立法院，但是他们在诠释阶段的时候，就是拟出不同的解决草案的时候，发现他们其实不需要送到立法院，因为呢，这里面可以拆成2个部分，一个是刚刚的那个疗法，就是那个就是食药署对于那个疗法是否把它列进这个核准的新药，Yervoy 跟 Keytruda， 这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两个药是什么，那所以他们只要把它列上去就好了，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呢是说，
目前的人就是人体实验计划的附属计划，就是你已经是末期了，然后你愿意去采取某个人体实验，之前是要医师这个吸收全部的成本的，所以当然没有几个例子嘛。那现在是说你可以 recover 那个成本，但你不能再多收，不能由此来盈利。但是这个东西是在规则这个层级，人体实验管理办法就可以做的，它不需要送到立法院，所以这个是在就是 idea 这个层级他们想出来的一个方法。那所以说当六十天结束的时候，就是到了 decision 层级，他们就具体的回应说这个东西很简单，它就是要改一个清单跟修一个实验办法。所以在2015年12月14日，他们具体就是说我们接下来就会进行合法化程序，我们一定就会把这两件事情做到这样子。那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跟乌伯安一样，从他们说他们会做到实际真的做出来，当然有一段时间差，但是在四月他们 ratification 完成的时候，可以看到完全就是跟众议上面他们的承诺每一字每一句都是一样的，那所以这就开放了这样子。那当然当时的提案人没有看到这个四月这一天，但是他有看到这个政府承诺这个要开放这一天这样子，所以也算是就是留下了这个一些期望这样。那所以这是就是 petition 这一案的一个过程。那我知道 Slido 上面已经有一些问题跟想法，但是在我处理之前，我想很快速的点出说，这件事情毕竟是第一案，就像 Uber 也是 Police， 我们第一案使用这样子的程序，所以在这中间我们有自己有检讨非常多的可以做得更好的地方。第一个就是说刚才讲的为内部会议逐字稿寄给所有的人确认，但是其实在众议上面我们只发布了那个就是结论，就卫福部只发布了结论，为什么呢？为什么不发布逐字稿呢？难道是因为黑箱吗？那不是，而是因为目前行政院里面并没有一个会议发布逐字稿的指导原则。所以说呢，卫福部如果今天自己这样子发布了，即使他征得所有开会的人的同意，他用的就是行政裁量权。当他用了行政裁量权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未来别人都会说，那为什么你这个读后这案，为什么下一案的时候你不把逐字稿开放出来，你为什么下一案不把逐字稿开放出来。那事实上卫福部有没有这个编制做这个没用嘛？所以就是说如果他们造成这个潜力的话，而没有一个法院在后面支撑他们，没有行政规则支撑他们，那就会变成是说他们之后自己要吸收做这个行政裁量所造成的所有的政治跟技术上的负担。那我们后来解决这个有几个方法，一个呢是靠就是人工智能，在今年的3月开始 ，IBM 的 Watson 对于不特定说话者的只要收音够好的辨识率，从95%开始往上提，在麦克风这么近的情况下，已经接近99%。那这个是一个我自己因为我就是做这个研究的，所以我觉得他们做得非常非常好的地方。那所以等这个技术一普及，这个技术目前你是已经可以免费利用的，等这个技术一普及，逐字稿问题在技术上渴望解决。那但是它的这个政治上的问题，那要靠行政规则来解决，不是我们搞技术的可以解决。我们搞技术是可以把成本低到行政规则通过不惹麻烦，但是行政规则通过仍然需要行政规则那一边的专家来做，这是第一件事。那另外一件事情是说，当这个卫福部公布六十天之后公布说好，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做这个修订，但是呢四月他们才颁布嘛，所以中间发生什么事情呢？发生了国会改选了。那但是国会改选之后呢，新的行政团队还没有上任，但是新的国会议员是已经上任了。那新的国会议员里面就有一位非常熟悉这件事情的立委，我就不讲名字了，他就在脸书上面说，为什么这整个程序里面他的当时的提案是2015年12月底前送进立法院，为什么你们办这五场共识会议，一场澄清会议，所有的时候我们立法委员完全没有收到任何的邀请，那为什么立法院没有收到召会？当然最后要通过办法的时候要召会立法院嘛，可当时还没有这件事嘛。那所以他就说，那你们接下来召会立法院的时候，我会认为这个程序是不正当的，你们绕过了立法程序。那我当然知道人体实验办法不用立法院，他只要备查，但是呢其实只要党团愿意，我是可以把备查改成审查的。那这样子的话呢，就再等3个月嘛，我们就再开过一轮公听会，然后再用正确的这样子的方式来做。那当然他公听会要邀的这个医师或者是专家学者，其实跟卫福部要邀的重叠性是很大的，所以这个的问题并比较不是说没有听到某一位医师的意见，而是说为什么可以绕过立法院这样子。那所以说这件事情他这样子在脸书上一 PO， 24小时之内就上快要上千位癌症的朋友到他脸书上面留言，
PO 出自己罹癌跟化疗的照片，然后说这个您这个每这个延后这个我们已经有共识的疗法一天，我们里面只有五个人死去，那这个请问您为什么这个要打我们已经有共识的这样子一个做法。那当然就是说我没有办法评论，所以我不评论。那但是具体事实上面就是隔天同一位立委就在脸书上说我撤来了，那我就是我不跟你们争这个，但是你们最后提出来这个办法里面有些字样的问题，这个我提醒卫福部修改就好了，但是我不强求在立法院再办一次这个三个月几个月的公听会的程序。那当然还有我们说这是乡民的胜利，但是我不觉得这是乡民的胜利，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一开始做规则制定的没有做好。那所以说在今年就是林权内阁里面国发会的一个很具体的工作就是让 join 的提议平台让立法院加入议程设定，然后任何的国会议员如果他比较懂某一个提议的话，他可以 own 那个，可以 claim 那个提议，然后说这整个议程设定或公听会什么东西是由我或者我的委员会一起来参加来执行。那我觉得这才是正确的体制。那刚才那样子的状况只能说就是新手上路不小心撞到人了，真的是很不好意思，大概是这样子。好，那所以这是两个这个具体的一个就是回应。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slide 好了，已经一阵子没有看 slide 了。好，refresh 一下。好，对，管中明这个处理嘛，那这个其实我也不觉得有离题啦，说真的，那个然后对，新技术初登场的时候，总觉得自己意识形态中立。但是呢在煤跟电的经验都发现并非如此。那个煤我其实不是很确定这位朋友的意思是哪一个。那电的话这个我大概知道是在讲什么。好，那就是说确实就是说我要说的是说任何技术就像刚才讨论里面的任何空间都是它后面都是有算法本身就是有预设的。那我们在设计这个空间的时候呢，我们是采取一个我叫做 no ideology， 就是就像 no hypothesis 一样，就是说它是要希望意识形态都不要主导的一种意识形态。我完全承认这也算一种意识形态。那但是呢，这件事情是我们在算法上面非常非常注意的。那但是呢，同样的技术落到了不同的人的手上，好比像说刚才的那个 polis， 就是大家记得有大圈圈小圈圈的那个视觉化的系统。这个的设计者他是一个教Habermas 的一个公民老师，所以说他在设计这套系统上他非常在意什么那个什么良好言论情境啊什么这些东西。所以说任何再小的团体，好比说只有五个人，但这五个人意见跟大家都不一样，其他是几千人几千人，这五个人地图上也会有一个，然后数字写五，所以意思是说他不会让就是落人来就是太多人的那个声音压过这个少数的声音，他会让那个少数有一个机会慢慢吸引更多人同意他们的这个想法，这个他觉得很重要。可是呢，当同样的技术在马德里市或者在其他的市推行的时候，可能他们的市的朋友不觉得这个很重要，他们觉得那个图需要按照比例大小来画，那这样子你如果只有五个人旁边五千人，你只有千分之一大就看不到了嘛，对不对？那就是说每一个操作者他只要用不同的想法来使用这个空间的时候，那个技术会反映他的意识形态。这个的中立性，技术的中立性并不是说它只是说它不排除任何可能性，可当你具体用下去的时候，它一定会变成操作的那个人的意识形态，这个绝对是事实，我完全同意这件事情。然后呢，这边有两位朋友认为说这个代沟深过山谷，以及这个代沟的意思并不是年纪的差异。好，那对，就是这个可能是就是第一波、第二波、第三波的第四波波形的差异哈。那所以这个我想就是只是感受嘛，感受应该是就是尊重这两个感受这样子。好，那所以除了线上的部分之外，在我做最后的这个检讨报告之前，有没有什么朋友想再说些什么，或者是再讨论些什么？请说。哎，没关系，声音可以比较大一点。三个大问题啊，比较大，但是你不应该说一定回答啊。第一，您的这一套机制，您觉得如果要训练出100位有效程度达到你80%的，可以去举办抗战，
整个 project 从头到尾的，训练一百个人出来，你觉得在台湾，你需要多少时间？我们上周末训练36人，但请继续。啊，不是，但是有效度，对对对，有效度必须达，因为我看过你的现场，有效度必须达到你的80%以上。这第一个问题啊，第二个问题，你觉得现在距离，比如刚才讲年金问题，要把它 break down 到一些小的问题，然后最后可以累积回答大问题，你觉得这个你的这个 conceptual framework？啊，跟这个演算法还差多远啊？第三个问题就是，如果提一个 petition 的、出现超大量的联署，这个要求立法院以后议事必须采用你这个唐凤法或者 V 台湾法啊，好、啊，必须采用啊，你觉得会在台湾社会会引起什么样的一个后果？好 ，OK， 谢谢。啊，那刚才有举手。哎呀，我只是很有趣的感觉，帮忙理一下。啊，谢谢。啊，有一个例子啊，英国要离开 EU 啊，这个事情啊，现在啊发生很多的年轻人出来 complain， 说他们没有想到会离开，因为他们根本没去投票，因为投票的结果里面很多年轻人是没有参加的。那老头子们啊，老一辈的他们认为要回到。的过去的光荣时代，所以他们离开。那我的问题在这里啊，你所面对的这个是 cyber citizen， 那么大部分是这样，但是有多少人不是在这里？你怎么去获得他们的想法？他们如何表达？如果没有的话，先这四件，谢谢。好，是，据说千万不要叫唐凤，这个先说好，就是说 V 台湾他，对 V 台湾他的我们的就是审议原则的指导是李子文老师。然后呢，我们技术上面操作就是主持的技术，像我用白板的技术是他的一位研究生叫吕嘉华，所提出的。那我这边唯一的贡献是把他们教我的这些，之前都是在面对面的情况下的这些方法，把它尽可能的在网络上面做出一套一样的东西来，这是我的主要贡献。那所以这个当然就是这样。那然后来具体回答问题，我们在上周末才办了一场，就两天。夜的一个研习营在剑潭青年活动中心，那当时是训练了36位我们叫做种子讲师，用的就是这一整套方法，所以今天讲的其实是已经去掉所有的细节之后的教程这样子。那来参训的朋友们非常有意思，就是说大概我们是36人，所以6组，每组6人嘛，那我们是打散编组，所以每一组就会有一个人是国发会的朋友，一个人是电子治理研究中心，通常是学术界的朋友，然后一个人是各机关的朋友，像财资中心啊其他中心都有来人，然后呢另外一个呢会是这个一些民间的，好比像说地球公益基金会或者是其他的这个社团的朋友，然后呢会有一位是居邻里临时政府或者其他比较对于这种数位比较熟悉的朋友，然后还有一位可能是对新媒体或者是对这种资讯传播比较有兴趣的朋友。所以也就是说每一组都是非常异质性的一个组成，但是确实你每次进行公共审议的时候一定会碰到所有这些人，你不可能不碰到嘛，不碰到就失败了，对不对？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觉得蛮好的，就是说他们任一个可能都没有办法达到80%的这个状况，但是呢最近几次的主持会议，好比像说司改的全民运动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地方性的审议的主持，他们就是采取三主持人或双主持人的方法，然后里面比较会用纸笔的那个人是用一个，另外一个人做就是线上的意见的收拢，然后另外一个人他可能比较会看资料去拿资料，所以就不是集中在一个人进行，但是是由三人编组。那又或者是说里面他可能有一个是对这个议题长期来持批判的态度，但另外一个干脆就是事务官这样子。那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编组在短期里面是特别好的，就是说这也是在每次的操作里面让大家互信能够比较深一些，也是
最适合平均年龄大概是多少？都是几岁到几岁？平均年龄哈，我们的那个第三组的黄东义老师，我忘记他几岁了呀，但是应该有50了吧？那然后但小的也有二十出头的嘛，所以其实年龄层大概是这样子，十几岁的还没有看到，70几岁的还没有看到，但是就是在这两个中间的话都还有这样子，是好 ，OK， 那大概是这样子，所以 facilitator training 我们现在是非常密集的在办，然后而且接下来就会是由这些种子讲师当助教，然后可能我们三个讲师就会变成我们一个讲师加两个种子讲师，然后去全台湾这样子教，那光是台北市政府。接下来就有好像5个还是6个批次，然后各地地方政府无以数计这样子，那所以就是会用这样子的方式继续教下去。那当然我们所有的教学教材教法录影全部都会公开在线上，所以就是说其实你也不需要问过我们，就拿那个逐字稿去教就是了，这个是一件事情。那年金这件事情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是说如果在事实上面，就是他们如果现在只讨论年金的事实，而不要去讨论年金分配的原则，那这样子其实是有机会的嘛。那但是这个完全是看这个会议主持人想要什么样怎么样带。那但是呢，因为他们第一次这样子讨论了议程设定之后，现在看起来议程会变成是由这个委员会有点像是，就是我比较不客气的说，就是甚至无指挥的演奏团队这样子的一种状况。那但是事实上，全世界有一些交响乐团最好的是无指挥的，是没有指挥的，因为他们已经很有默契了，他们可以自己指挥自己。那我现在就是说，看接下来这个空间设计有没有可能让这群人，因为是每一次直播在大家面前的关系，慢慢的这个透过社会上面对他们的一些讨论，收敛到不需要指挥的程度。您试图插入过吗？没有，年轻这个我有去过发会帮他们看场地，我有帮他们建议怎么样子那个直播讯号比较不会断掉，然后以及提供就是录音自动转逐字的技术给他们，这些有。那但是在议题设定上面，我跟就是林文颖老师以及其他操作朋友都完全不认识，所以并没有我可以就是加入的地方这样子啊。好，就所以大概是这样。那接下来议事规则改变。这个很有意思，因为教育平台因为成功了嘛，所以这个时代力量党团呢，这个上次黑客松的时候有提案说他们也要自己加一个，所以说那他们加一个之后呢，就会想用采用这一整套方式来做，至少对于他们党团的这个提案，所以就是可能就是100多%，就是有愿意往这个议事规则做改变的想法。那但是当然就是其他的委员们。熟不熟悉呢？我觉得，因为这件事情是建立在我们在2014年那个时候说，所有的会议都要先就是透明嘛，公开，然后上网逐字，所有这些这个前提上，那他们才刚跨过这一步，所以就是他们党团协商的公开这些东西，所以这个东西他们现在踏稳了，才能够跟众议合作，跟众议合作成功了，也就是每一个公民提案进入立法院的处理程序，都在众议上面有一套这个固定的做法了，才能来谈说那我们是不是采用 OID 的这个方法，因为不然他连那个空间都没有，你知道我意思吗？插一个问题，对，柯P有接触过你吗？有是我同样的演讲在那个市政府讲过一次。哦，不是，他有接触过你，把这个 V 台湾的这个流程是放到他的这个公开透明 iVoting。是有，那我也对 iVoting 提过具体的建议，这样子是。那当然，这个是我待会会讨论的另外一件事情。好，那 Brexit 这个。对我朋友都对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着迷，他们觉得说这个是一个叫做filter bubble at work， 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大家在脸书上或微博、微信上面，常常会变成是说大家愿意在那个墙上看到的，都是跟大家的兴趣或关注一致的，可能站在不对立的立场啊，但是兴趣都是一致的嘛。那所以就会变成是说跟你兴趣完全不相干的人，你慢慢你就不想看他的发言。然后随着时间过去，脸书的算法他知道你每一则看多久啊，就越来越不给你看，所以到最后的结果呢，就是说大家都只看到跟自己兴趣一样的人。那这件事情就会变成是说因为我们知道在就是公共行政里面，
大部分的人在投票的时候其实并不是看完全部的资讯然后自己去投票，而是靠自己身边最熟悉的那一个看过全部资讯的人的建议，然后按照他的建议去投票。那所以这件事情再加上现在的这种社交媒体的大幅 polarization， 就是或 filter bubble， 就是说你只跟自己相同兴趣的人在一挂的结果，就会变成是每一挂收到的讯息其实是完全不同的讯息。然后呢，如果其中有某一挂本来一开始他们相信那个人其实本来不关心这件事，他们投完票就不知道这件事情就在投票，那所以这件事情就是算法这个具体的让公民参与率就是出现了那个明显的年龄差的这件事情。那这个在就量化政治学上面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 study， 但我可能只能讲到这里。然后那另外一个比较严肃，就是我们怎么碰到不会使用网络的利益关系人吧。B 台湾在一开始，因为我们是志工，所以我们说我们只讨论 Internet Governance， 我们只讨论跟网路、跟网际网路相关的治理原则，也就是现有的政策要怎么跟网路发生的新的事情做借鉴。除此之外的议题，像当时法务部希望我们讨论同性婚姻案，或者是希望我们讨论通奸除罪案，我们都说，除非你可以证明这两个样态都只在网路上发生，哈哈哈。那这个不然 ，B 台湾是绝不讨论这件事情。这样，那所以呢，那这个东西我们就有效的，我们可以说是躲避了代表性问题或正当性问题，因为我们是说，因为当然利益相关者按照定义都在网络上嘛，所以我们就是收集大家对这个东西的想法。但是呢，一般别的事情，我们这个平台是没有人力去讨论的。那在 Join 这个平台上面呢，他们就比较需要处理这个问题，因为谁都可以在任何机关都可以在上面提议。所以说我就具体给大家看一下 Join 上面他们现在是怎么在处理这个问题，我想比较容易让大家了解。我有意识到时间，所以这个 demo 不会很久。Join 目前刚结束的一个议题是台北市政府提的，台北市公共住宅特殊身份保障户分配机制，这个是一个 social welfare 的议题哈。那有199则回应。好，那社会住宅大家知道说，是柯P上来之后说他要从10%改到本来是按照法定他10%要给经济弱势所谓的低收入户，但是呢，他们现在说我们社会局要多开20%出来。给本来经济弱势认定之外的，他们叫做身份弱势，也就是说你的收入可能没有那么少，但是呢因为生长原住民特定家庭老人或什么别的原因，所以说呢事实上还是会被房东白眼，那这些人呢也应该要纳入到台北市里面来。问题是说这些人就比较没有法令明文规定了，那所以说这些人到底要怎么分配，抽签呢，评点呢，还是这个怎么样认定呢？所有这些东西都是没有讨论过的，那他们就希望在这上面讨论，来达到所谓的混居原则。那这件事情就非常有意思，因为他们的利益关系人里面，除了看一下育有未成年子女3人以上跟原住民这两个可能在网际网路使用上面按照这个平等机会调查报告还算高之外，所有其他的族群都是应该是那个在那个数位机会调查里面处于非常非常低的族群。所以说如果这一整套讨论机制全部在网路上发生，就会出现非常可笑的状况，就会变成是说这里面其中一两个子群里面最会用网路的那些人主导全部的意见反应，即使制定不在上面做，意见也会极为偏颇。所以说这套方法论当处理这个问题的时候，它当然就必须要改变。改变的方法是这样子，他们先请台北市社会局局长阿明录了一个这个影片，然后这个影片就是说我们会先跟所有的关系人面对面的开过预备会议，如果你是因为身体障碍没有办法出门，那个会议会有直播，然后呢如果你是因为听直播也听不到，那会有手语老师在里面直播，然后所有这些东西反正无论如何让预备会议碰到每一个关系人，每一个他们知道的关系人团体。接下来他们就请第一轮预备会议碰到的关系人每一个填一张表，这张表是他们还认识哪些利益关系人是市府不知道的，然后呢这一轮的问卷收回来，他们再去问这些利益关系人，是一个一个打电话，我挨家挨户这样问哦，然后说我们这边有张总表，请问总表还缺什么，这样子两轮下来之后，基本上他们就碰到了所有可能可以想象到的对这个公共议题还有讨论能力的利益关系人，然后他们充分揭露所有这些利益关系人的意见，同时放在公民论坛上面跟
就是实体的面对面的跟这个众影公共政策参与平台上面，所以他们使用众影的方式是先让大家看到预备会议所整合出来的所有的这些 NGO 团体、相关学组织、利益关系人的目前的想法是什么，这个想法的具体的执行上面有没有什么可以做得更好的，问网络上面的不特定人，那这个方法论就比较没有问题，因为大家所想的是说这件事情它在技术执行上面有没有什么可以做得更好， interpretational 上面有没有可能做得更好，但是大的议程设定跟感受收集都是靠前面的那个方法论，实体的方法论去收集的，那这样子呢能不能接轨呢，也可以接轨。然后所以说如果大家这个有时间的话，未来啦，它底下有一个叫做线上资料夹的这个东西，里面就是巨细靡遗的把他们怎么样接触到这些实体没有办法碰到网络的人，透过公民论坛、网络调查、预备会议、工作记录、训练工作坊，然后每一场公民论坛都有文播跟直播，就是文逐字稿跟直播的这样子一种方式，先充分揭露到众影上面，大家是看着这些东西去讨论说，那他们现在讨论到这里，他们的方案还有什么可以讨论得更好，那所以就具体回来就是说，如果你的随着你的 stakeholder 越不在网络上，你就越需要用这一套，这个可能是极致了，因为他们高达九成的 stakeholder 都不在网络上，那所以从那边到 V 台湾这边中间的那个光谱就是按照实际的议题去规划这样子。好，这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好，谢谢。好 OK， 好，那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再接下来就是进入结论上的报告了。好，我们这个方法论并不是万能的哈，有一些案子是没有办法用这个方法论处理。有一个非常好的例子就是大巨蛋案，然后还有桃园航空城改建案，还有这个这一类的东西。那但是我不评论个案，但是所以我们接下来举什么例子？法国的 Nantes 机场，或者是意大利的 Tuscany 机场，他们在盖机场的时候，他们其实是有一些方法的，就是说，他们可以用我们知道在建筑或者所谓参与设计上有所谓的 one to one scaffolding 啊，或者是就是你可以先搭一些假的音架出来嘛，然后大家实际到那边聚着看着这些东西，说，哎，如果现在盖在这里，对于那个路面会有什么影响啊，或者之类的。可是这个东西呢，它在可能三层仓库那个层级也许可以做，在北投火车站原址那个案子可能可以做，可是在更大的案子的时候，你要搭一个1:1的机场或大巨蛋就碰到一些困难，那这个困难不是技术上不可能，而是经费上不可能，这是一件事情。那另外一件事情是说，它即使是花了大量的成本做了这样子的一种 scaffold， 你没有办法当大家讨论出一个可能性的时候就说好，那我们现在把这面墙拆掉会怎么样，逃生通道打开2米会怎么样，那个会怎么样，是我们叫做 BIM， 就是在那个专业的建筑设计的电子系统里面你可以模拟出来然后输出图嘛，可是你能够看这个图然后在脑里还原成一栋房子的那个是需要受过专业训练的工程师才做得到，那不然的话对其他人来讲就好像把我写的算法的程式码或数学式印出来，那个是没有意义的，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很难让一般没有专业的公民参加这种大型的公共建设的审议而还能够收到有意义的结果，那因为这件事情在全世界都是一个大问题，所以我这几次就是这两三年来飞欧洲的时候大家提出的都是这个，说那你这套方法很好，那但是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做这个你能不能帮忙这样，那所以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今天其实也有带来了，待会儿就是整个结束之后可以玩一下，就是说这个并不是想象图，这是一套具体的已经在里面运行的软件，这套软件它做的事情就是把就是 BIM 系统已经有的那个绘出的那个架构图直接放到一个虚拟的世界里，这个虚拟世界呢是开源的，开源的意思就是你可以任意的去更改它的里面的物理规则，然后呢任何人都可以戴上这个眼镜或者是在这个一般的 2D 平面像玩电子游戏一样，之后你就进入这样子一个世界，然后你旁边就是这个，然后呢这个世界里面呢每一个人自己的电脑都还是在荧幕还是在前面，所以你的键盘跟鼠标还是继续一样利用，那这个时候呢建筑师就可以开始带着大家观光啊，就可以说那我们现在先看第一案的时候日照是这样子，风切是这样子，之类是这样子，那建筑师呢需要带着这个然后呢用手就是去这样子比划，那这个我待会可以放一些影片给大家看一下建筑师的操作界面，那一般人呢不需要带到这么昂贵的设备，只要用一般的手机配上Google 的 Daydream， 现在叫 Carbon 嘛，接下来叫 Daydream，
那那个其实很便宜，大概1000块台币就有一个的这样子一个设备，你只要带上。那带上之后，当然不像建筑师，你就没有办法这个用手在那边具体的讲，但是至少你可以用讲话的、点头的、摇头的以及手势来让大家知道说，哎，讲慢一点，或者是这个请看这边或什么之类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的好处就是，大家可以在微观的尺度去真实感受到说这个东西盖好的时候它的感觉是什么，以及在巨观的尺度看到它对生态、对地景、对这些什么有什么什么改变。那这套方法论同样也不是我创的，这一套是Arizona 大学所做的，叫做 Decision Theater， 他们本来就已经有非常非常昂贵的一个会议室，能够跟华盛顿 DC 连线，然后做这件事情，他们已经日常在做。我们现在在做的方法论跟他们是完全相同的，只是我们把他的设备需要的钱从可能2000万降到2万而已。那但是那个方法论是已经在那边也有很多个 paper 了。那对我自己啦，就是因为我跟七只猫两只狗一起住，对我自己这件事情有一个很重要的应用。就是在318当时大家撤出立法院之后，去路过环保署挡下了一个会让石虎灭绝的那个道路的建设案。那石虎是台湾的稀有种动物，那它是两种大猫之一嘛，两种原生种大猫的猫科之一。那另外一个就是台湾云豹，台湾云豹我从来没看过，因为它1983年就没了嘛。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石虎还在，但是剩大概500只。那所以说透过 VR 我们就可以在评估一个建设案的时候，不只是用人类的方式来评估，之前的所有的参与式的评估，你即使用1:1的那种音讲，你还是只能用人类的那个角度来看这个建设。但是在 VR 里面，我们可以有一群人是用石虎的角度来看这个建设，那这样子的话呢，才能够真的知道说，哎，石虎的感受是怎么样。那这个呢，同样的也不是我发明的，这个东西是事实上已经我体验过的，它是在巴黎的迪士尼。它里面有一个游乐设施叫做 Batwin， 就是料理鼠王。那个就是一个 VR 的一个空间，你只要戴上 VR 的眼镜，你就变成了一只老鼠。然后呢，一开始的第一幕呢，是你坐的椅子会稍微往前倾一下，然后你从天花板上面掉下来，然后大家就尖叫，就真的像是从天花板上掉下来。然后接下来就人类就是脚就很大，然后桌子非常非常的高，然后就在厨房里面过街老鼠嘛，被赶来赶去，然后那个还经过下水道啊什么东西。所以在5分钟的时间里面，完全就是用一个老鼠的角度在看巴黎。那这个时候呢，它完全能够说服你大脑说你就是一只老鼠。好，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所有这些的设计当然本来都是为了游乐，为了 game 啊，为了游戏来做的。那其实呢，民主它何尝不是一种游戏？我们只是一开始呢，大家都很专注在游戏里面最基础的那一关，就是投票。那但是其实投票呢，它需要的时间呢，非常的少，而且呢，它能够获得的信息量也非常的少。它相当于你4年，然后传输大概2个 bit 还是3个 bit 上去。那这个传输量是极为不对称的，我们传输了2-3个 bit 上去，但是下传的那个就是我们生活被政治影响的程度是远超过这个。所以说为了达成一个平衡，我们现在在倡议的就是说，那你除了第一级之外，你至少做到第二级，就是决策所本的那个资讯跟资料应该要开放，然后变成大家能够围绕着它讨论的一些物件。你若对于这些资讯或资料有问题的话，要有一个地方能够去询问，要能够得到回答。而且呢，民间应该要可以对相同的资料提出自己不同的诠释，这个诠释应该要有互相讨论的一个余地。那而且呢，政府呢在重大政策上面至少，或者涉外的一些谈判上面呢，应该要能够使用这些讨论做出来的决议，透过一种审议的方法去充分反映目前人民的意见。那当然到这一步，其实呢，我们完全承认投票全民都可以做得到，能够看得懂的资讯资料的人稍微少一点，然后能够提出问题的人更少了，能够有意义的诠释的人就更少了，能够真的花时间进去审议程序的人呢，可能已经即使我们把技术的那个成本都降到零，可能只有整个人口的1/4不到。那这个是事实，那我们只能把这个波尽可能的压缓一些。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压缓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就不用以前是 L 型的，以前是说你要么只能投票嘛，要么只能占领嘛，你其他别的事情都没有一个合法的方法做。那我们现在就是说，你不要只投票，你也不要有事没事去占领，那就是在这中间有一个缓坡，让大家可以就是充分的把自己的意见做出收整。那当时的占领者，尤其是就是在说就是公民制宪的那一群朋友们，
奈许朋友们当然有一些像黄国昌，他现在当然也是立法委员了，但是我们大家其实都同意说，你这是不可能一触可及的，不是说我们现在一坐下来说台湾需要一部新宪法，就会莫名其妙冒出一部大家都可以接受的新宪法来，没有这种事情。那真正的我们叫做议程设定权，它必然只能是一个自然产生的，就是透过这整套程序的一次一次不断的操演，大家更愿意看到事实，更愿意倾听彼此的感受，更愿意接受彼此不同的诠释，在这样的情况下才有可能让民间的自治的这个能力到达一个能够做议程设定的程度。在此之前，所有之前的这些都需要政务人员的帮忙，政务人员帮忙设定，政务人员去做这样子的合法化的工作。但是为什么这样的工作是必要的呢？是因为我们如果不做这个工作，那就是我在矽谷的那些朋友们所做出来的 social media 会越来越让大家只跟自己兴趣相同的人耗在一起，然后世界就会距离就会越来越远。那但是呢，我在矽谷的另外别的朋友们，他们在做的别的事情是什么？是人工智能。好比像说有些我在 Google 的朋友们，他们专门做的事情就是让大卡车以后都不用司机了，只需要这个装货员跟卸货员。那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它在国家安全甚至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上面，我们完全先不要谈经济利益，只谈社会利益，都是非常非常高的。就是说你就道路可以给更多人使用，可以更安全，在这个就是长途开的时候不会因为熬夜或压榨劳工的关系，这个变成这个大家的一些负担或什么之类的。所以所有的这些所谓的无人卡车装卸，它当然又可以减少陆运成本，又可以减少排碳，就是说它完全只从社会的角度来看都是一件好事。那当然就不要提经济的角度了，经济的角度那是可以帮资本家省多少的钱呢？那但是呢，这件事情它一旦成真，事实上它现在已经成真了，只是还没有真的进入我们的生活而已。这个算法一旦进入我们的生活，它就会逼得本来互相不讲话的这些社群突然之间面临结构性失业。那这个结构性失业的结果就是本来不想互相讲话的人不得不讲话了。如果大家以为在巴黎 Uber 跟计程车司机互相烧车很严重的话，这个无人货柜车这个是100倍的严重，那这个绝对不是夸张的在讲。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当然希望说中间的这件事情叫做，现在矽谷流行讲法叫 technological singularity， 就是技术上的奇异点。这件事情的意思就是说，算法已经聪明到任何人都没有办法理解了。那所以说呢，过了这一点之后，人类现在现有的话都没有办法说明算法做出来的决定。那这个东西叫做技术奇异点。那这件事情呢，其实我觉得在数学上面，就是奇异点它是可以拆开来的，我们叫 blowing up singularity， 是可以化解的。化解的方式就是呢，你多加一个时间的这个向度，本来呢看起来呢的奇异点呢，你可以随着时间先让其中一方从他的泡沫里走出来，先充分的理解他的感受，然后呢再让另一方说，再让另一方说，然后呢定期的去检查这中间的伦理以及社会之所以具以形成对机械人对人工智能的这些伦理的这个方法。那事实上欧盟他们目前有一套指导原则，只是它并没有强制效力，所以可能以后未来就是有些国家会套着这个指导原则做我刚刚讲的这件事，有些国家可能它的法令跟不上。但是无论如何，我觉得这不是台湾的问题，我脑里这个时候并没有台湾两个字，这个就是地球上面的物种面临一个新的物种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自处的一个方式，大概就是这样子。好，今天很谢谢大家的。谢谢唐凤。我们现在我的意思是不是我们能够有一个 open discussion， 差不多10分钟左右，大家可以更加广泛的提一些问题，这些问题可能是包含着大家的听唐凤整个报告之后的感受，或者是联想，或者是其他这个猜测。总之我想有没有10分钟到15分钟的
这个 open 这个公开讨论，看看可能大家还能互相在讨论中有新的这个学习。这个加密兄，我们是未来学社，所以我想加密一定是希望看一下未来了啊。我就很简单的讲一下，其实呢，这整个趋势呢，我一直觉得台湾是个不大不小的地方啊，没有小到像爱沙尼亚、新加坡这么容易一统天下，没有大到很复杂。台湾问题又层次很丰富，那个口感好像好的红酒一样，口感的层次非常丰富。所以如果这套东西，我是觉得，如果说能够从那个，比如说到更 abstract， 比如说到更 political， 或者到什么，就是到 opinion， 就是 consensus building 这个事情，当有利益存在的时候是很容易的，是比较容易的。但是没有利益存在，没有一个人是 stakeholder， 但是每一个人都有他自己的 F opinion 的时候，啊，那是怎么样？所以我觉得，如果能够在台湾能够把这套东西，跟着这个 singularity 的这个未来的整个世界，就是台湾其实是有机会，因为它不大不小，虽然现在很乱，其实是有机会成为世界上一种某种新的这个怎么讲？新物种的可能性的啊。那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鼓励啊。介绍一下自己，介绍刚才是范畴，介绍一下名字是啥？要不要再讲讲名字？最近不用，我就是范畴，退休了，写写文章，跟其他事。你好，我叫刘家宏 Herman， 从硅谷来，所以讲的这些案例我很熟悉我非常 impress， 就是说你。技术背景出身，然后你就是说开发了那么一套这个算是这个 consensus building 的这个 framework， 我觉得在现在的社会里头特别是这种大家的利益诉求都不一致这个观念里头非常实用那你也提到这个 singularity， 可能 singularity 呢 come from 就是说 Ray Kurzweil， 就是说这个他我不知道就是说你对这个 singularity 的就是说这个看法跟这个 Kurzweil 是不是有一些相似？那就是说，那我的这个提出来跟大家共同讨论这个话题，就是你就是认为就是技术能够就是说能够为我们的社会提供这种解决方案，能够提供还能提供多久？我们能够在技术这个平台上面就是说走多远？你看，就是原来非常复杂的这些问题，比如说这个有信息有数据，但是大家理解不了。现在有这种就是说有 data presentation， 对吧？这能够把这种视觉化的，包括这个 VR 能够让你就是说那个亲眼看到 ，OK， 把这种 decision maker 的就是工作变得 easy 了，也让这种老百姓现在不是一个就是说这个 information asymmetry 吗？upload 就有四个 byte， 对吧？就是 download 可能就是说几个 gig， 对吧？那让公民这种参与的，就是说这个成为一种可能。OK， 那你这个方法论呢，是非常有效的。那但是能够走多远，就是我非常想就是说听到你的这个看法。比如像最好的例子就是选举 ，OK， 那台湾是做得很好的，就是投票率很高。那美国的选举就50%做不到投票率。那这些方面是技术，究竟能够把社会这些，比如说人来认为是就是说解决不了的问题，能够提供多大的解决方案？这是我想跟大家呢我们讨论的。尽可能没说过话的朋友，这个多说一下。我叫叶。夜光石哈，那个我很好奇，就是说拿这个英国脱欧这个做例子，假定有足够的时间，就是说也都是用你这套商业思路来去做这个事情，那个 process 或者怎么样，然后要多久？大概这样的话，那最后这个结果会不会跟现在这样的很不一样？我们现在先有三个问题，大家在想。好，好，其实 Slido 上面，对，我先要说Slido 上面这个还有很有意思的一些问题。那
因为我们这个要虚实整合嘛，所以说我们先把现场的先稍微讨论一下，因为我觉得 Slido 上面问的这几个问题是特别大的，所以我们先处理一些就是现场的。那其实就是说Brexit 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因为 Brexit 几乎我有些数据我可能背不起来，但是我看到的数据是说绝大部分的人去了投票，他 exit 后之后对于 Brexit 里面的一些最关键的一些问题，他们事实上是并没有完全 informed 的情况下去投票的，他们投票很可能是一起或者是甚至是对于说具体上比方说英国每年给欧盟多少钱，然后这个钱具体被用在哪里，然后如果他们脱离了跟瑞士一样一个一个重新谈判，这个差距会差到哪里的，这个其实这个是最基本的嘛，对，这个是客观的，所有其他的你还有这个讨论的空间，但这个东西是查数据就有的，但是连这个大家的认识都完全不一样。那所以这个是蛮，当然后来好像有一个美国节目主持人拿这个开了玩笑，那就是上周经验的那位，那在就是说，但是这个其实是很悲哀的，就是说我们最基本的事实认识里面的那个叫做事实数据认识都没有，总数认识还没有到细项都没有做到的情况之下，那所以我觉得是说这个 process它必须要来自于大家理解到说对于全国性的事务这件事情也是能够生效的，因为其实以商讨民主或审议式民主来讲，英国他们在社区级是走得很前面的，他们的很多社区委员会包含有点参与式预算的那种精神，那或者是说甚至参与式决策，在那个社区里面，因为每一个社区它都有这个蛮强的互相的连带或互信，尤其是在这个大都会的周边其实是运作的相当好的，那当然反过来讲也是因为它运作的相当好，所以也变成这个社区本身会有些排他性，不太能够参与这个社区决策的人就搬到跟他们住的比较像的社区去了，然后就去在那边去参与他们那边的公共决策程序。那所以这件事情的结果是什么呢？是说大家都很相信参与式的程序在地区事务是适用的，而大家都不相信参与式的程序一超过这个跟我们长得不像的人的时候是适用的。那这个是当然在伦敦比较没有这个问题，它毕竟是国际都会，但是在别的地方，就是英国别的地方，这是一个确实存在而且已经量化过的问题。那在这种情况下一下子要来讨论脱欧，我觉得那是不可能的，因为中间缺了可能三四层的那个行政区的区级嘛，那所以说我觉得这没有办法一蹴可及，即使是就是首相今天或甚至欧盟有下了一个指令说所有的这个东西都需要按照这个程序来做，我觉得事实上收到的审议的那个公示品质也并不会好，它必须要大家先愿意在区级就村里级以上，区级先愿意做得好，市级先愿意做得好，才能够再去想这种全国性的事情。那我可能比较保守，但是这是我的判断这样。那另外这个问题我觉得非常特别好，就是说 Civic Tech 它到底可以走多远。那我们透过技术来增进人类的认知以及同感以及一些我们与生俱来的一些能力，我们到底能够增进到多远，那这个多远呢能不能够去实际上的改变这个政治组成。那这个就很有意思，硅谷里面有一句，硅谷里面有一句非常风行的两句话了，一句话是说这个 the future is already here, it's just not evenly distributed, 就是说未来已经来临了，它只是还没有均匀的分布。那所以就是说在某些特定的地方，某些特定刚才大家看到的案例，那个就是已经可以觉得说未来是长这样，但它并没有均匀的分散。那所以我们今天在做的事情就是把全世界的所有做 Civic Tech 的朋友，我们有一套就是互相串联的这个机制，那所以就变成说任何一个城市任何一个地方它只要有一个 innovation 出现，下一个月每一个城市都开始使用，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觉得它是可以走得特别远的，因为它就不会受到一个地方的人的那个兴趣或者 stakeholding 的这个限制，这个是一件事。那但是呢这个是在就是 Tech 这个方面来讲的。那在 Civic 上面就是说大家有多愿意学习如何共同生活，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不懂，因此我就没有办法多讨论的一件事情。我们作为空间的设计师，我们只能把大家参与的成本降到零，让大家进来的时候是感到有趣快乐这个默会的这个互相感受的理解，我们最多只能把就大家回避系统里面的那个情感都不要触发，然后都去触发大家的趋近系统里面的情感，然后多巴胺啊这些东西这个都做到。可是在这个情况下即使大家都是一个良好连锁情境了，
大家愿不愿意靠这个情境去讨论公共事务，还是只愿意靠这个情境去讨论休闲娱乐，这不是我们能够左右的，这个是靠大家自己做的。那所以这硅谷学戏骨里面另外一句流行的话就是说the best way to predict the future is to invent it， 就是说你要预测未来最准的方法就是你去创造它嘛。那所以就是这也是对各位的一个邀请啊。那另外就是有一位朋友就是说台湾是一个实验室，这是我也就是说不是这个用词，但意思大概是这样。我觉得这大小刚好，然后多元性也刚好，我觉得这确实是这样。所以我后来呢在跟这些就是思想家们就是科斯沃的那一帮人，就是 Singularity University 那些人交流的时候，我都说我们在台湾呢，我们在实践的东西呢叫做 plurality。那什么叫 plurality 呢？就是说呢，不只是人跟机器，我们这边呢是不同处遇的人，但是不只是人啊，包含猫啊、狗啊、其他的动物啊，然后河流啊，为什么不能？所有其他的东西，这个诸种 multitude， 全部都加入这样子一个程序来，大家彼此这样子影响，这样子影响的结果呢，就是说它就可以成为一个我们叫做重点，就不是起点了。它就可以成为一个 plurality， 那这个 plurality 它有足够的弹性，以至于新的 disruption 进来的时候，每一个人他可以经过旁边的这些人或动物或其他的环境的设计，来充分的理解这个 disruption 会造成什么结果。所以 plurality 就是对抗 singularity 的最好的这个方法。对，就是我。所以人类将来要避免 singularity 的后果，就是要学习台湾。对，那我就说这个跟对，但我会觉得说 the singularity is always near， 但 priority is always here。 那所以就是说 priority 是现在的样子，我们只要不放松它， singularity 就不会摧毁我们。那但是我们如果放松了它，那就会变成以前没有办法组成 plurality， 只不过是被政党政治绑架，或者是只不过是被大的这个主权国家绑架，对不对？那但现在呢，这个 stake 就更高了。如果人跟人之间不能够彼此这个达成共感的话，那最后可能是被机器人绑架，那这个是比较困难的一个状态。所以，但是其实这个就是从希腊神庙到现在，这个形状并没有变过，只是它的那个 overload 的 stake 可能更高了。那这是一件事情。然后我们刚才在 Slido 上面，其实我用一两句话就可以串接到 Slido 上面的讨论哈。有一位朋友问说，我们先 OK 哈。有位朋友问说，这个这套机制运作至今面临最大的挑战是什么？那我觉得目前为止，就是说我们还没有面临到真正大的挑战。这套技术呢，它是我们从2005年加拿大发明 ORID 法，就是 Focus Conversation Method， 到今天已经10年的时间。那我们如果你要更远一点，他们在南非那个时候真相换和解之前做的 Scenario Planning， 那个也更久了嘛。那个文献已经累积的非常非常之充分，以至于到说我们今天拿来处理 Uber 拿来处理什么都是小 case， 因为更大的 case 已经有人处理过了。那至于说这个他未来如果碰到比南非的真相换和解更大的问题的时候，这套技术的挑战才会真正看出来。那我们现在等于都是在用牛刀杀鸡，就是说真的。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算法解决问题的思维离数位立维坦有多远？算法解决问题思维就是数位立维坦的是负距离，就是说它没有距离，这两套是同一个距离，就是说应该这样讲，就是说算法它提出来就是为了解决问题的。所以说如果人在这个上面没有更多一点的东西，没有别的创造性的，没有人跟人之间的共感，如果人把自己变成只是做某个用途，某个解决某个用途的，我们说人要有用嘛，对不对？像这个，所以这是一句话。那如果我们把人自己局限到只要有用的这样一种意识形态里面，那这样子的话，当然算法可以100%的取代人。那这个时候人当然就已经进入数位立维坦。所以我觉得最主要的就是要摆脱人要有用的观念啊，人要有用是没有意义的，人就是无用的存在嘛。那就是有用的部分交给机器做就好了。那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才有可能让我们离开这个数位立维坦。那这个时候机器人就不跟人类就不是挑战了，对不对？他们负责解决有用的那一部分，我们处理无用这个部分。我们的立法院非常宝贵，保持人类这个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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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对对对，保持了一个保持了一个无用的语气，那好，对对对，好，那好，时间上应该，我们给陆生开放两个题目部啊，这里有一些陆生，那个这边每题一个题目，提个问题。我提一个问题。对。这种技术如果利用到了极致，这个社会大概会是怎样一个存在形态？啊，小心点，好的。范仁珍，你来吧。加一个问题。我想到该啥也可以。我是想，它这种机制就是纪念碑这种模式，在台湾可以运行到很好。我是说，有没有可能在未来会运行到中国大陆，或者对中国大陆的一个整个透明度会有一定的影响？好 ，OK。这个，我觉得主持人好像就是在等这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极致的情况下，那这个其实是有点跟 Slido 上面刚才没有处理，就是这跟家父长垄断决策倾向的多数乡村社会刚好是在就是光谱的两端，就是说我们如果离这样子的社会远到无限远的时候，那是什么样的一个样子。我很诚实的说我不知道，就是说因为如果我能够用分析的方法来回答这个问题，那就表示说它后面还是有一套我们叫做主导性质的意识形态，然后我去进行推演。那但是这一套方法的目的就是在取消任何分析性的意识形态，那所以说它的结果就是我们硅谷的一位非常 controversial 的一位科学家，他叫 Stephen Warfarin， 他说任何一个这个任何一个复杂系统，当它真正要被人理解的时候，都只能用模拟的方法而不能用分析的方法。凡是你能用分析方法理解的就是简单系统，那个简单系统不值得我们去深究。他这个并不是主流意见，我要先说。那但是就是说，但是我自己是觉得说，至少就是人类社会吧，或者是整个地球吧，它确实是这样子的一种复杂系统。所以说我们如果还存着说往某一个方向推展到极致的那个分析性的想法的话，我们很可能就看不到那个真的极致的未来。可能只有说我们尽可能让每一个人或每一个物种或每一个个体或甚至每一个群体在他的那个 habitat 底下把他的可能性自己发展到极致，但是不是往同一个方向，每一个人是一个 dimension。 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最后的这个样子才能够变成离这个垄断决策倾向的多数乡村社会足够远。那我们如果现在想要用其中某一个方向来压过其他的方向的话，我觉得我们离这个倾向就还是其实很近，它其实只是就是五十步跟百步的差距而已，这样。然后另外一个具体的问题哈，这个具体问题有一个具体的回答，所以我直接开那个 iPad 来回答这个问题，等一下啊。我接下来就要在中国待工作坊了，好，教这一整套技术。这套技术大家可以记得说，我报告的最后一步是问说如何将原始数据转换于社会议题嘛？那然后具体来讲是透过虚拟实境的方法，那然后具体来讲就是进行一个数位建模，然后在里面去带人这个使用，这边有实际运行的，待会可以 demo。那所以说呢，这个杭州中国美术学院的朋友们，其实之前一直跟台湾大学城乡所的朋友们有交流。那所以说在这个交流的基础之上，我接下来会就九月的时候我在巴黎，但是我会带这个杭州中国美术学院的一群朋友，可能二十几个人。来学习这样子一套技术。那这套技术有趣的地方就是在于整个教室都是虚拟的，他们虽然在自己有一个可能二十几人的教室，但是呢我是星期一
自己在巴黎的一个 studio 已经租好的，里面用 motion capture 的方式先把我要讲的东西先录下来，在这个虚拟的状态。但是呢，因为我是戴着这个眼镜，所以我事实上感受上是在他们教室的讲台上面， OK， 对着大家讲。那从星期一到星期四，他们每一个学生都可以自由地加入这个空间，等于就拉把椅子坐下来了，然后呢听讲。听讲的时候呢，自己呢可能抄个笔记，就是每个人面前一台电脑嘛，自己抄个笔记，或者是他觉得我讲的时候呢跟某一个东西有关系，他就自己画出或者是拿出那个东西来，自己放到桌上或贴在我会有个虚拟的墙的大字报上面。那所以说呢，从星期一到星期四的过程里面，我的学生们会自己去把自己的想象加入这个共享的空间。然后我们在星期四的时候，这是异步嘛，就是 asynchronous， 在同步的这个时候呢，我们播放这个空间，我们一起重新进去，然后呢我们去具体的看这四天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呢让这四天发生事情的技术如何可能。那如果这个技术里面碰到了其他的就是 CivTech 的技术的话，那我们就会邀请这些客座们来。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其实买了就是 Pix Pro 4K， 就是我之前这个演讲开始的时候用来录影的那一台很小的这个。那这个你只要有两台背对背，它就可以完整的把所有的这个光线把它录下来，然后你只要有放在三个点的不同的地方，它就可以把这个房间自己合成 3D 的模型。然后那还有三维的扫描器，所以我把我的头也已经扫描了。那所以之后呢就可以很省频宽，因为只要传我的头的位置、我的手指的位置、我的手指的形状，那手肘所有这些东西，它其实是你有这些数据之后它只会在一个位置，所以它就可以自动在那个空间里面帮我画出来。所以说其实就是因为巴黎到杭州毕竟还是比较远，所以说我们用一个很省频宽的方法来做参加。然后接下来就是请每一组的朋友们自己做出自己想要做的互动空间，然后呢线上呢做一个 demo， 然后再计划下一次的白轻松。那每一个朋友呢在一开始进这个空间的时候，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帮自己建模。那如果他不帮自己建模就会长这样。那所以说这个为了不要长这样，外星人一样，对对对对对对。那如果这个你愿意帮自己建模的话呢，那个我就会介绍软件让他这个所有的手部的什么表情动作、讲话的时候顺着你的声纹去改你的嘴型，所有这些东西都可以自动的带进来。那所以我想这个学生们应该会蛮有兴趣的。所以就是说那这个虽然叫做 Civic Hackathon， 但是毕竟因为实际地点是中国杭州嘛，所以我们翻成百姓不要翻成公民。那但是呢具体上面来讲，就是说它就是让人把这个是这种虚拟的实体的审议程序、虚实整合的审议程序做一番练习，但是并不是用在政治上，它是用在艺术上这样子。我们去看一下那个 Slido 上面有一个案例。好，朱先生，那个，你跟那个 Stanford 那个 James Fishkin 有合作吗？没有，我知道他没有合作。哦，是跟他没有合作。那是太可惜了。那、这个，因为事实上 ，John Fishkin 在大陆做的审议民主实验已经做得非常非常多，而且累积个案。对，就我知道。哎，对对对，所以、如果你现在还是在他这个中国美院的话，就是范围太小了，因为我觉得他做的东西跟你之间。结合起来会非常非常 powerful。 好啊，那很愿意认识啊。我希望你们能够 connect 在一起。是，好，我下次来帮你们introduce each other。好，太好了，太好了，谢谢。好，那如果没有的话，今天有人贴了端传媒的一篇文章在 slide 上了，那边是。在讲莆田系的之后呢，中国的黑客怎么解决问题？是。对，那就是我想就是请大家参考那篇我看过。对，那但是因为我对这个的理解不深，所以我想我没有办法有什么就是具体的回应。好，那如果今天的话就这样了，我待会还会玩一下 VR， 然后也会继续投影。那但是我想讨论的部分就先到这里，可以吗？就是好，谢谢。我相信今天问了很多问题，其中涉及到所谓年龄问题，
我们今天到会的平均年龄应该说还是比较高的。我发现这样一个问题，就是年龄和年龄的增长和学习能力一般成反比，所以这个解决这样的问题的，就要求年岁更大的人以更大的精力和更大的勇气来学习。唐峰几年前在这里讲了三个问题，也是在紫藤庐讲这个自由软体运动，讲这个 GOV 政府，讲比特币。那么我们今天几天之后又听他今天的报告，我相信大家都会有很多的收获。希望各位能够认真的思考，以免被历史淘汰。淘汰的结果就是成为被淘汰的人种的组成。谢谢谢谢唐峰啊。他今天引用了这个硅谷的两段话，其实对我们未来学社有很大的意义。这个大家希望大家能够记住这两段话。其中最重要的话，你要想改变未来，你最好参与未来的设计。你成为未来的一个部分的时候，你就不会被未来所左右。那我们还有些什么你会？OK， 就是在唐凤给大家展示新技术的时候，我们工作人员会找大家做一些签到以及收费的一些事宜，请大家耐心等待一下。结束吧，不要同时进行。好，结束了。展示吧，大家期待，专心展示。没有了，这次展示就是一些基本的展示。对，我们先去大概扫描，注意点啊，那个动刀，这两个要讲啊，对，啊，没关系，我先播一段，改一下这个单词的形容词，对，详细，对，跟我详细。Thank you.
Thank you.